那那个就是我们桃园市哈，再加上我们的台北市、新北市、台中、台南、高雄啊，号称我们六都了哈。那我知道六都里面啊，你应该说跟什么？你应该跟我们的林佳龙林市长，还有我们的柯文哲柯市长算是同梯了。在我们以前当兵的话是同时当选哈，而且是第一届，这样没有错嘛哈，应该算是港梯了。那你对你们同梯啊，上届的我们最红的，我们的柯文哲柯市长哈，在他去年的时候呢，我相信啊，全国版的媒体啊，他一个礼拜的上那个媒体的一个礼拜的量呢，比你个人啊一年半啊，可能一年半还要多了。所以他真的是媒体宠啊，而且他所有的政策呢，都会在我们的政论节目呢不断的讨论哈。所以他去年度啊是非常非常红的一个人啊，尤其是他到各地方去的时候，不管到其他县市啊，我看很多的民意代表在他后面，好像人排的那个例行的人排那个站在后面一样，一排人排立人一样站在后面，甚至于哈、啊。只要新北、台北市的议员啊，对他有所批评或是有所监督的时候呢，他的脸书不是被灌爆，要不然就是电话被打爆。但是啊，今年的四月份哈、啊，我们有看到一个新闻啊，看新闻就是我们台北市开议的时候呢，看到我们的柯市长呢手拿了金刚经啊，那时候他金刚经在，可能不知道你们市长有看，手拿金刚经在练个金刚经啊，在这议会殿堂啊。甚至于呢，他任何的施政哈、啊，他现在施政啊，在我看到政论媒体和各的各样各种反应和我们的新北台北市议员呢，他的政论是什么？他现在所提的政策大概啊都会被打脸，甚至会被批判，甚至于啊，他就跟我们的马英九马总统一样啊，执政的后期啊，人家说吧，他所提的政策啊，人家说他都马英九提出政策呢、啊、都被他打脸，甚至于你要讲说啊，你不要提的政策啊。就是最好的政策。同样，现在柯P啊，目前为止也是这种状况。那你身为一个市长哈、啊，跟他一样同级市长，一个柯P从这么高的云端80%几的一个民调支持度，沦落到现在，我不知道是不是有38了。但是目前为止，我看了一个38的民调，这样天差地别的差别待遇啊，你认为哈、啊，柯P柯市长为什么在短短的不到一年时间呢，会有这么大的差距？你想想看，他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呢？谢谢云强议员。那么其实每个市长都有自己的风格，那每个市长其实也都很在乎市民的感受了。那我想在台北市哦，台北市的市民因为也受媒体影响蛮大的，那我是认为说这个每一个市长都要考虑到哈、哦、他所推出的政策的成熟度。那么每个政策都需要形成共识的过程，那这个过程很重要。那如果一个政策哦，那么一推出来的时候，就正反两面在讨论或者是在对立的话，那这个政策不好推行。所以我认为柯市长他也是急切的想要改革，想要改变，我想这个心应该是很确定的。好，但是政策的成熟度可能需要加强。好，那个市长你讲的没有错哈、啊，但是我个人我认为说啊，我们的市长啊。台北市长少了四点，少了四点哪四点呢？就是多一个，第一个多听呐、啊，就刚刚讲多听到各种意见。第二个呢，多想；第三个少说；第四个全力做。我为什么这样讲这句话呢？因为当初啊，台北市啊那个悠游卡8折、啊、取消，甚至于我们的 U Bike 啊前30分钟取消，甚至我们的公车要加价，这些政策来讲话。当初您家一定会有民意代表建议柯市长说，你这样做的话，可能会对你的整个的形象会不好，或者施政会不好。我相信一定会有一些议员跟他建议，但是他的想法就是说使用者付费。那当使用者付费是没有错的，但是你要考虑到政府的施政很多方面来讲是要做通盘的考量。因为今天为什么会实施这个我们的30分钟免费呢，或是我们的8折呢，或是我们公车不涨价，就是鼓励大众去搭乘我们大众运输系统嘛，你大众运输系统之后，你的交通才不会那么乱嘛。不像现在目前为止，我们前段时间看的，就是因为这些取消以后呢，造成台北市的一些非常的混乱、啊、所以、啊、这个啊，我希望我们在座的各位，我们的局长要引以为戒了。然后你没有你任何的向议员建议的话，你一定要多想想看哈、啊，多听，然后少说多错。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很多的政策就是因为我们的柯市长说得太快。说了快以后呢，我们局长啊，也就变成不，也就变成什么？
所以呢，我们说的太快以后呢，变成什么？变成就是啊，说起来的话，大家局长比他快，所以很多交通建设来讲话，市长他还不知道，因为他说：“哎呦，市长这个很急的人，就是非要这样子。”所以大家就比市长要快了。所以市长快之后，反很多政策去问市长的时候，市长反而哎，我不知道这个政策。所以啊，这个有时候、啊、要多少说啊，这是非常重要的。没有形成刚刚我们市长讲很好，没有形成共识之前啊，最好这个议题啊都不要提出来，因为提出来以后，尤其是市长提出来以后，要回来啊，要回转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了、啊。但是我们知道，我们市长啊，你本身啊，曾经做过我们的县议员啊，也做过我们的新闻局的局长哈、啊，所以我相信你对于这个怎么样的跟府会去联络和谐啊，是非常非常独特的见解。所以在这一年之中哈、啊，说在我们桃园市议会啊，有时候、啊、真的我们议长啊，真的蛮委屈，蛮这个受到无妄之灾了。因为我听说哈、啊，我们的市长哈、啊、被人家讲怎么讲说，我们的国民党的议长啊。去全力配合我们的民进党的市长啊，这个外面有这样的一些流传、一些传言呢、啊。但是我认为说啊，监督市政本来就是议员的天经的职责，只要是好的政策，我们不应该为反对而反对，啊，我们应该说对好的政策我们要予以支持，但是对于不好的政策，或是对于市民不好的政策，或是有错误政策来，我们当然要予以监督了。这是我们一个最基本的条件。但是我觉得我们议会啊，然后议长啊，最委屈的是什么？我们今天桃园市啊，市议会啊，是可能是六都，我不知道是不是六都，第一个、啊、做网络直播的，啊，网络直播是可能是我们第一个，而且我们让所有的我们桃园市民和全国的市民来监督，来看看我们到底我们问政是怎么样，绝对不再打混的。这其一，那其二呢？我相信副议长跟议长啊，他们这一次的第一届的市做那个议长跟副长也非常辛苦啊，从早上9点啊，一直执行到什么？到下午2点，最少2点，甚至于啊，如果是不是跟民进党党团的协商以后、啊，搞不好到下午15点都不能结束了。我相信这个执行力啊，可能是我们六都里面最高的，所以那个议长啊，受到这个没办法。就是怪市长，我们本身呢、啊，你太勤跑基层了、啊，一桌你也去，两桌你也去，变成你这个职位啊，把我们的那个里长跟把我们市议员的这个角度啊，都把它占光光了哈。所以说，你要就说你要好好的跟市长比一比啊，市长一桌两桌都来啊，那个所以说、啊、市长你稍微的脚步放慢一点，好不好？脚步放慢点，让我们这些议员呢、啊、稍微能跟上你的脚步，好不好？也让谢谢跟上脚步云强议员。不过我想刚云强议员说的也是很正确。其实我们桃园要进步、要建设，也不可能只靠市政府。市议会的建立仍然是重要的依据。好，哪里要做什么建设？其实我是把议员的建立都当作是认真的一回事来好好的研究，能做的尽量做。那我觉得府会是既监督也合作啦。那坦白讲，这个桃园真的是很需要建设。我们第六都，那第六都吼、哦、建设需求更大。那我们如果能够一起有这个共识的话，我相信哦，所有的市民都会支持。好，谢谢市长。还有一个就是有关于哈、哦，因为你本身啊是先自住了，你本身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旅店哈、哦，所以你就有人数，所以人数是说我们正好的一些局处长在那边地方，再加上我们的那个议员啊，因为我们都知道台北市的那个局长啊，汰换率很快啊，我们这个至少我们桃园市是非常是没有这种事情发生的、啊，这是你后来有人住嘛。然后天助，所以老天爷给你两个、啊、非常大的礼物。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捷运绿线，捷运绿线，我相信在那个还没有正式公布的时候呢，我们交通局长跟我讲，他说啊，因为有枝微末节的一些事情呢，所以说捷运绿线没有那么快。但是讲完以后呢，每一个礼拜以后呢，哎，就突然就通过了，这老天爷掉下的礼物。但是也是你市长有礼物，我听说你去跑去跟我们的行政院长张善政哈，对，特别有跟他去沟通协调。但是我们的行政院长张善政，他也算是比较一个民意，他知道对地方进步，他也是全力支持，所以这个案子呢，也就迅速的通过了。这是最导演调给你送给你第一个礼物了。谢谢云强议员，我说明一下哈、哦。那么捷运绿线可行性报告通过后，在国发会审议了4年7个月。那我上任之后，那么每一次会议我都亲自出席，把每一个问题都回答好了。那后来到了今年哈、哦，选举结束。换成张院长上任，那我去找他，我说院长，这个捷运绿线应该是一个常态性的审查，不应该说520之后才审查。
那如果说桃园需要捷运，既然已经在国发会已经审议了这么久，所有的问题都回答，能否让桃园人有一个礼物，那我会好好感谢你。那张院长评估过后，那他也询问了很多相关的部会，都认为说桃园市政府已经把这个规划做得很完整，那而且自偿率其实也提高了，已经提到41%，所以他决定拍板定案，所以我们在4月份哈审议通过。那现在的进度是 PCM 跟监造标已经上网了，6月要开标，所以这个捷运绿线已经在轨道上，我们后面是拼进度。那附带跟议员说明哦，中线可行性报告已经初审完毕，那如果行政院核定之后，我们龟山捷运中线也可以进行综合规划，好，明年来拼这个综合规划，看能不能过关。所以我想哈，每一条捷运路线我都会很用心去处理。好，市长谢谢你哈，我刚刚就讲的连带的捷运中线也麻烦一下哈，努力一下，同样的精神来拼，对，同样的心情，同样的态度，赶快进行一下哈。那这是第一个礼物，那个江长你坐下。啊，这是第一个礼物啊。第二礼物就是我们的灯会哈。其实灯会这次办的，说实在，当然是有一些摊商的一些的小瑕疵的。但是整体来讲，我个人来讲的话，它可能是我个人认为啊，我不知道其他认为是这样。我认为它是空前，可能为什么空前呢？因为在整体的规划来讲，嘿，我们也把什么，有把我们的澎湖、金门、马祖这个元素也纳进来了。甚至于我们在整个的规划来讲呢，文化局也弄个清塘园啊，弄个水上剧场。在那个地方可能以前也没有这样过的啊，但是整体来讲，再加上这整体的规划来讲的话，要像这样做的话，我认为第一个这个绝对是空前的，那我认为它可能也是绝后了。为什么绝后呢？因为我个人认为说啊，在一个交通这么繁忙的，那我完全说交通这么繁忙的一个地方哈、啊，这么繁忙的地方，而且在那个我们的高铁站旁，再加上有一些金浦的一些社区啊，我们能够封街、封道、封路啊，这么多封，但是。交通依然井然有序，而且没有太多的居民有抱怨了。如果其他的县市，我想想看，这个路一封，封街、封道、封那个什么，那我相信这个一定会惹起很大的一个争议的。但是这一次的我们整体的我们的行政团队动起来了，所以在于我们的交通、我们的环保还有清洁方面各方面好了，或者我们各局处啊的努力之下来，这一次啊算是办得非常非常的成功啊。所以我个人认为啊，这个活动来讲的话，那台湾灯会我参加过很多次了，别的地方我参加过，我认为说要像我们台湾是这样的规模来讲的话，这个这场已经我认为是不太可能，所以至少在这个灯会的这个上面你也留下了一个大家也留下一个很好的成绩啊，这是归功于你所有的团队的努力之下啊，这个还有加上我们的一些志工全力的支援，对不对？所以我们那时候地上也看不到垃圾，对不对？我们整个洞穴非常流畅，这都要感谢我们的志工还有所有在座的服务团队啊共同努力下，也要感谢我们议长跟副议长所带领事务团队大力的配合。如果没有我们大力配合了，这个问题也不会说这么圆满的哈。这个是第一个。其实呢，既然有这么好的团队以后呢，我是希望说啊，第一个，我是希望市长，你有时候做事情啊，像我们各局处啊，多做一些雪中送炭的工作，不要送锦上添花。像现在非常多的区啊，平常人就塞爆了。假日啊，根本动弹不得啊。可是我们不断的任何的活动呢，都是在那个区来办理，在那个几个观光景点来办理，这个造成什么？造成资源分配不均啊。我们龟山区不是没有，我们龟山区的桃园酒厂啊，桃园酒厂那个也是非常好的一个地方，那个地方我们可以把它弄一下，请我们经发局啊，或是请我们的观光局啊，我们那个热气球，如果大溪认为他们有争议的话，送到我们龟山吧，我们的龟山那个。在这个什么那个体大的时候，那个地方多好，那个地方草原这么大一片，对不对？结合我们的所谓的我们的酒厂，再配合四大运，我们的四大运两年，四大运很多它的选手村是在林口一条路之隔嘛，对不对？那个它很多场馆都是在我们的所谓的那个体育大学嘛，所以我们可不可以把它结合起来，利用这时候机会，好好的把我们观光啊，就是我们的酒厂把它发扬成我们的跟宜兰酒厂一样。跟南投酒厂一样嘛，这个要我相信，以及你们办那个所谓的灯会那种的精神来讲，这个办是非常容易，这个规模这么小，市长你是不是把考虑一下，把它分散一下，不要都是那几个地区，让我们的真正的可以发展观光的都受到冷漠了，都没有注意到了。谢谢云强议员。那么确实哈，我们办活动的时候，那应该要考虑到分散，
让不同地区哦，能够同样的享受文化资源。那个龟山酒厂它是观光酒厂，那它的全名叫做桃园酒厂啦。那以后这离 A7 站也很近，其实那个来龟山酒厂其实不远。那我们过几天刚好要参观龟山酒厂，那我会跟厂长商量一下，那是否可以跟他们合作，因为他也是我们桃园市政府辅导的观光工厂。那体育大学的部分，本来体育局就有跟他签署了一个共同合作的一个协议，就是说他的体育园区要开放给我们用，所以体大现在是非常适合办活动的地方。那这次的四大运哦，有几个场地是在桃园哦，包括足球、射箭、跆拳道、哦游泳等等哈、哦。那包括体育大学、名传大学、陆军专科学校跟我们的体育馆等等哈、哦，是有作为四大运的场地。所以我想这个四大运的这个期间哈、哦，我们也可以利用这些场地哦，能够扮演好一个协助的一个角色。那四大运其实它选手村在 A8 站旁边呐、啊，是在林口，但事实上它如果可以，它也跟我们桃捷公司签了一个协议，就是说将来选手村是搭乘机场捷运要过来，所以我想四大运当中桃园市还是有角色，不是没有。我们体育馆也为了跆拳道的比赛场地做了整修，我们大概几个月要封馆整修。那我们市政府也投资哦，把那些座位啊全部改善，所以将来我们的体育馆那个地板跟座位是会更新一次。好，谢谢云强议员的建议哦。那我们请文化局、观旅局哦，好，体育局各单位，那么在办活动的时候要考虑到分散的观念。那龟山的平顶地区哦，其实是很适合的地方啦。好，我想我体大也好，林口体育场也好，那个龟山酒厂，我们来研究一下看怎么办活动。好，市长，谢谢哈。那市长还有一个就是啊，我刚讲过哈，我们龟山地区啊。有六所大学，也有体育大学，所以是发展一个运动非常好的一个地方。那目前为止，我们都知道你常常倡导啊，就一区啊一特色。对。所以我认为说，我们龟山区对这个运动的这个项目啊，我觉得是最适合的。从我们因为不管怎么样，我们有体育大学嘛，也有良好的师资和各方的配合单位。但是我建议一下、啊，就是目前为止啊，我所了解的，我们龟山区公所对于这个体育活动的编列来讲的话。真的是只能自己用而已啦，根本就没有办法办任何的活动。他总共有编了400万，他240万办那个区运以后，办他那个所谓的区那个各就各区的不是各村的一个健行各里的一个健行活动以后呢，再加上他本身参加市运参加什么运动，他的400万几乎是没有就是没有任何的余额的了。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可不可以在我们龟山区，既然我们龟山区说实在真的是啊，在各项活动都没有我们。常常看到你在各地方的媒体上，你在各地方出现，我们龟山出现几率很少，所以可不可以在定额的补助之下呢，给我们区公所稍微的多个100万呢、啊，或多一些钱啊，让他们也能让一些社团能够办一些活动嘛、啊？因为真的我们龟山区啊，任何这个活动啊都没有办法办，真的是这样，所以我是建议我专案来考虑。对啊，我们专案考虑好吧？就是我们龟山区啊，在定额补助之下，因为体大在龟山哦，是龟山大学多，那体育大学又在龟山，适合做体育推广。对吧？好不好？我来跟龟山区公所商量。好，谢谢哈。那其次呢，就是我们上次有提到，就是我们各请坐哈。就是我们啊，现在目前为止，我们龟山啊，我跟杨继福跟我这个算是最头痛一件事，怎么事？你知道？就是我们龟山目前为止治安都很好，各方面都很好，但是那个机车改装的噪音啊，那真的是要受不了、哦。我们常常被打电话要叫我们来帮忙啊。那时候呢，我们就请什么？我们就请我们的。龟山的分局啊，要去取缔。去年的十月份的时候要去取缔。那取缔以后呢，龟山分局说啊，取缔是可以，但是他们没有所谓的要做噪音的侦测呢，是环保局的业务。如果没有环保局的业务来配合来讲的话，他们很难推展，因为他们只能在一个地方可以取缔，但是他们不能开罚，也不能测这个单子。所以我认为说啊，既然是市府都一家人嘛，环保局的业务是他主导没有错，但是可不可以啊？也请警察局来帮忙一下，就是我们可以由环保局提供他一些器材，跟酒驾器材一样，发现这个车子改装以后呢，我们就给他做侦测嘛。那侦测完毕以后呢，把那个罚单或者侦测的报告书送到我们环保局去嘛。环保局可以依照事实的认定，对不对？噪音的标准的分贝给他开罚。要不然呢，我说实在话，去年的时候啊，103年啊，整年的度的就抓到的噪音呢、啊，只有9件而已哦，9件。
那我们请我们的市府的，我们请那个警察局跟环保局大家共同配合以后呢，一个月抓了95件，这个倍数十倍。那我们现在前年看到台北市一样，台北市、新北市啊，他们的噪音取缔一年要2-3万件，他们的对于这个是强力取缔。所以我的建议啊，就是我们既然市府一个团队，我们已经升为直辖市了，可不可以环保局的这个环保局局长啊，可不可以请我们警察局一协助？但主管机关还是你们，但是可不可以请我们警察协助？如果说出去抓这些的改装车的时候，顺便也带着个机器给他测量一下，然后给他开罚。我相信这样的这个人家改装的车啊，会大大的会减少。所以我认为说，这个我们不要说因为是你两个局，一个警察局、环保局就会有这种差别。但是我认为说，当警察局这个是等于帮忙啊，但是我们也希望给警察局他们什么，就有一个所谓的评比机制或者奖励机制，因为这个是他们额外的业务，这个主要业务也不是他们啊。所以能不能这样做一个这样的一个规划？我简单说明一下哈，谢谢云强议员也提出一个哈，我们的一个重要业务就是说，改装机车造成的噪音，尤其在深夜的时候，吵了很多住户，那其实这个不胜其扰。那我们今年1月到5月，我们其实有告发了515台啦。那现在的做法是这样子，要包括警察、环保跟监理站三方面，就是环检监三方面吼联合拦检。那拦检之后，因为那个测那个噪音吼要环保局人测，那这个可以罚两个部分，一个是噪音这个管制法吼可以处1800到3600，另外如果机车改装可以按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哦，这个罚比较重，这个罚6000到24000。那我相信哦，假如说年轻的小伙子哦，一次罚24000，我看他应该下次不敢了。不是，是啊，我刚刚的意思是说，因为你刚刚讲是没有错了，一定是监理站改装是监理站嘛，这个三个方面的负责。但是目前为止就是说啊，环保局有没有这么大的人力，每一天去配合他们？对，应该是可以。我请警察局跟环保局哦分别说明，简要说明，沈局长跟李长说一下。是，现在就是说检测噪音这个部分，不像酒测这样一吹这样子有数字出来哦。我们必须要检测人员要经过训练，而且要拿到专职人员证照，才可以执行这样的检测，检测出来的数字才可以被作为处罚的依据。那在人力的部分的话，因为我们跟警察合作绩效很好，所以这个部分如果需要增加人力，我们可以来考量。不是因为啊，因为上次我就说，因为是专案，所以专案在这那个一个里、啊、这个一个月专案。我们用空屋的那个基金哈、哦，多聘几个人，让他有证照的。那警察拦检啊，环保人员来测，这样才会快啊。对，我的意思是说，你既然这样，你已现有的人力啊，你绝对没办法应付这样子的，因为这么多的这么用空屋基金来聘这样子啊，用空屋基金再多聘一些噪音的检查人员，那个拦检的次数就跟酒驾一样，你固定在深夜时段呢、啊，派出所跟分局最清楚哪里有这种吼、哦、噪音飙车，那我们去拦检。那我想这部分不能够因为说我们的人力不足，那放弃拦检。那只要警察能够配合，我们环保就要配合。那李局长可以把这个列为专案来拦检？是的，谢谢一座的鼓励跟关心啊、哦。目前我们跟环保局还有监理站配合得非常好。那像4月1号到5月16号，我们取缔这个拆除消音器或者是改装这个排气管的，啊、哦，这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43条。第1项第5款，这个一共就有365件啊。那目前我们配合非常好，那谢谢一座的关心，我们会持续。我是希望说能够再加强一下，因为我知道新北市上市，我是看电视报道了，他一年就20000多件。不，他那包括其他的，改大那个头灯了这些，我们一个半月我们就1620件了。那不管怎么样，市长那个麻烦一下，因为真的这个噪音哈。尤其你如果把这个把它改善以后，真的会很多，尤其是年轻的族群会感谢你，因为他们有时候那个小孩子啊，半夜的时候都被吓得哭了。那常常我们都看到他们投诉就这样子，所以我这个希望这个方面呢能够予以加强，好不好？好，跟你做补充报告，就是那我们所有的取缔到的，我都要求我们交大跟各分局全部都列册，啊，所以目前深夜好像声音减少了很多。对，因为列册以后，它就有一个吓阻作用。这个我想，这个你跟环保局要好好努力，是因为这个真的是重点。现在治安是变得很好了很多，但这个噪音啊，真的是啊，每次我都一经过看一个情况，哇，那个真的吵，人家这背后人家很多在这骂，那个讲了30斤呐、啊，
对不对？所以我希望这个方面我们能够我们已经成为一个都了嘛，好不好？我们就增加，刚市长讲了，我们增加取缔人力嘛，好不好？就是让我们这个绩效能做出来，好不好？啊，两位请坐哈。其实就是我们知道，那个市长我们常讲哈，我们目前为止我们桃园市哈，我们的人口啊，这六都里面最年轻，好像平均是37岁了。对，就是所有的人数平均，但是我们对于老人的照顾来讲的话，是六都之最，因为我们编了大概40几亿，这是我们六都里面编的最多的。但是我认为说哈，我们今天你办得很不错，但是你漏了一个区块。那漏什么区块？就是我们龟山区。我们龟山区为什么会很特别？因为龟山区来讲的话，我们有四大一个社区啊。那个社区来讲的话，平均里面的70岁以上的占了75%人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当初啊，就是因为很多是眷村改建以后呢，他们那些人就从搬到那边来住。那搬到那边住以后呢，他们的小孩子啊，从因为以前不够住，所以小孩子成年以后呢，都搬到外面去了。或在那边买，因为工作的关系啊，所以在那边买了房子，所以要回来之后礼拜六礼拜天，所以那边老人家非常非常的多，所以我是说，我们在我们的陆光新城，那个陆光新城那边就是我们自强西路240号，有一个国防部的土地啊，国防部的盖的一个厅舍、啊，大概有130坪，他标了好几次都没有标出去。Okay. 这个、啊、我们可不可以？因为我上次也跟我们的那个社区长，他也非常关心，我们去看过那个地方，说实在真的非常适合。我们可不可以把它拿来啊，做我们的日托？就是我们上班以后呢，把它作为日托或者日照，甚至于我们就餐或者送餐的一个根据地呢？那我们那个东西来讲，其实金额不高，因为我上次我记得我们买一个我们陆光新城的那个陆光里的活动中心呢，我们才花了跟国务买才800多万，所以那个价格如果跟他购买的话，应该价格也不高。我们会考量那个地方来作为我们龟山区一个日照跟这个日托的中心，因为。市长，你常常推，就是说要推动这个每一区啊，一日照嘛。那个地点的地方啊，第一个它地点好，第二个它地方够大，第三个它是国防部的一个所谓厅舍，所以这个争议都没有。那我们是不是把那个区域来作为我们龟山区的一个日照中心呢？谢谢云强议员，确实哈、哦，那个陆光新城那边的老年人口真的是很多。那个地点哈、哦，我也去看过，因为云强议员有建议过，那我觉得蛮恰当的。那请社会局哦，就即刻就着手去评估哈、哦，租用或购置。那把龟山日照中心设在自强西路240号这个地方。那这个它可能有一些小地方要修改成无障碍设施，我们尽量来处理。那这个案子今天质询我们就算定案。那个就请社会局把龟山日照中心设在这边。那这里哈、哦、要有哪些功能呢？因为那附近的那个老人人口真的是蛮多，而独居的也不少。所以我想，包括日照，那送餐服务事务也可以考虑哈、哦，把它规划进来。那我请社会局来把这个案子哈、哦，这个先做一个规划，然后跟军方同步来处理这个租用或者是购置的事宜。可以，军方也有可能用租用的，因为他们说他这个资产如果不拍卖的话，他们租用也可以。那不管什么方式，就把龟山日照中心这个在最短的时间内把它完成。好，谢谢市长哈。那其次呢？我们都知道，我们那个每一年那个头，我们龟山的那个幸福里哈，有个那个局长说，幸福里啊有一个投票所，就是我幸福，它是土地公庙，它在平时的时候呢，它是做什么？做一些我们一些老人的泡茶是聊天的一个中心，但是它在选举的时候呢，是作为我们投票的一个据点，它都将近是2000多户的一个投票据点。那目前为止，在以前呢、啊，是由我们龟山区公所。归在乡公所来负责管理维修了，但是后来升为市以后呢，他们现在要做维修，做什么东西呢？他是说，因为你是土地公庙旁边那个东西，我就不维修了。我是说，能不能考量到，因为他那个本身来讲，真的是一个我们那边投票一个非常一个重要的一个据点，而且他又是我们那个地方的公共出入场合，是一些老人家泡茶的地方，在以前。龟山乡公所可以做，为什么我们现在身为市不能做？所以我这个可不可以把这个案子啊列入一个考量呢？好，那个改制前哈、哦，我们各乡镇市公所，他常常有做一些这种像土地公庙或一些小型的绿美化，那他其实没有取得产权，但是实际上就已经提供给里民或市民在使用。那这个情况，我认为哈、哦，我也接到很多不同区都有类似的情况，我请民政局好好考虑一下。如果改制前已经有施作，哦，已经有做这些绿美化或管理的事实，能不能够就现况，我们能够继续管理，好、哦，委托给区公所来管理。那要不然这设施没人维护，比如
比如说你讲这个土地公庙本来有花钱维护，现在没有维护，那这个设施就损害了。那不只是做投开票所的问题啦，我是说就这个部分的公设，它是否可以等同于公共设施来处理，是不是可以请民政局专案研究。另外就是说投开票所设置的地点的问题哦，那投开票所这个部分有一定的规范，那我们设的不是因为设投开票所才要维护啦，是平常就要维护哦，那个这个是有差别的。对，所以我是说局长跟你做个思考，因为现在目前我们很多的土地来讲话，像我们的集会所或者活动中心来讲，它都私人土地哦，但是因为是我们有保管的事实，所以我们做维护，我们现在做维护，我们也不能有管理跟使用的事实。哎，我们那个是有事实认定哦。我们在那个集会所跟社区活动中心是采取事实认定，对啊对啊，产权未取得，但是我们已经盖了集会所，那大概我们改制前有很多这个快一半有这个情况，我们都采取现况管理的方式，所以这些哈、哦、这些可能我们各区公所都有类似的情况，是不是可以请我们民政局这个案子我们专案勘查，那其他案子我们是不是能够找出一个规则来，这样的话对于哦。我们说的市民，他原本的使用习惯才不会改变。对啊，因为我常讲哈、啊，因为既然说我常讲那个集会所跟活动区都私人的了，那我们认定事实，我们都做维修。你要要回坦钱，再说我们是认定事实，所以我们只能做整修维护的，我们不能再新设新盖了。那既然是这样了、啊，为什么那个已经行事三四十年了，也是我们投票中心，也是信仰的中心，也大家聊天的中心。那个，所以我这个人会说啊，这个可以应该比照我们的集会所。或是我们的活动中心当初没有取得产权，你可以比照这样办理，我认为这样比较合乎事实的认定、啊、我是说希望局长谢谢云强议员的提醒哦，这个案子专案会刊，然后我们区政会议的时候请各区哦把类似的情况提出来，那是不是可以有个处理的规则。对，好啊，谢谢啊。那其次呢，那当然呢，我就希望说啊，我们有一点，我希望说我们的各单位要尤其我们的人事啊，因为现在目前为止啊，因为人事的东西来讲话，我上次就是说，因为人事你处理不好的话，你还会认为不公平或黑箱作业。像我前段时间我也跟我们的那个人事那个人事处长，我跟他讲过，就说我们现在前一段时间呢、啊，我们龟山区啊，要一个职代，要请一个要找个职代人员。那职代人员呢，以后呢，他就公开的就上网，他认为职代上网以后呢，来了26个，26个里面有15个是硕士，然后再加上有远从台南过来的。啊、哦，这个人那个讲话，后来你要这个甄选完毕以后呢，人家就来跟我投诉说这个、啊、不公平，因为里面就有内定，本来就有内定。后来我这个因为这个事情呢，我跑去问一下我们龟山的区长，龟山区长跟我讲，他说没有办法，他说按照规定啊要公开啊，所以一年一聘啊，所以不管怎么样也要把这个人啊，就明明就要用这个人啊，也做得不错，也做得很好，这个人就也不也不能，也就是说不能坏，因为他做的也不错。那是为了一个什么一年一聘啊，要弄个公开上网以后啊，一发出去以后，人家一来弄以后，反而造成人家说我们桃园市政府在黑箱作业。我说需要有这样子吗？因为你要取得什么一个好像，我说有点沽名钓誉，该要用我们就用。这个人真的做得不错，因为我们要培育人才也不容易啦。你不要一年以后呢，你就给他上网一次，上网一次以后呢，来的呢一堆人20-30个来报名，这个条件都不错。一放榜以后呢，大家气问气，就是你区公所里面的人嘛，根本就没有这种，就根本就没有变做变更。那所以我们这个人事的任聘来讲，是不是有 SOP 的作用，一个 SOP 的作业的程序，就说这个人不错，会考核怎么样，我们就不需要再这样子，因为你这样子的话，真的会引起不必要的误会了。人家你一个人弄得沸沸扬扬，大家讲哦，那个国家区公所早就有内定，那个人就是那个当初认的那个人嘛，所以这个可不可以做一个稍微检讨一下？这个哈、哦，职代缺哈、哦，有的是一年以内，那有的育婴假会到超过一年，会变2年，所以很多区公所他会用原来的人就在做同样的职代，所以如果一年一聘上网招考哈、哦，那一定就区公所的立场，他原来这个做得好好的，他可能优先聘任了。对、啊、这个部分，我觉得云强议员说的确实是个问题。请那个人事处检讨这个类型的职代哈，是不是有可能一次让他，就是如果一年内当然没话讲，那有的会超过一年，那确实哈，以各单位的立场，他一定会用原来的，哦这个因为他已经习惯那个业务了嘛，对，这个部分是不是可以检讨一下？应该检讨一下，因为这样会造成那些人、啊、这造成误会呐、啊，对，因为他远从台南过来，因为他说我是硕士，那个只不过高只是个大学而已。
为什么会输给他？而且我远从台南应试，然后是里面内聘的人员，是里面内定的人员，他们的心里会不平，就变成26个人了、啊。到外面讲市政府不好了，所以这个有时候我们要稍微做，真的做一个，这个不是一定要什么，一定要好像是要因地制宜的，你要看状况嘛。如果你这样的话，你真的造成了造成区公所的困扰，造成我们的困扰，也造成市长你的困扰。所以我希望说你能做一个改变，好吧？好，谢谢。再其次哈、啊，那个因为时间不多，所以我就不再直接提案了，提案我都以书面的，我现在要以。非常就是我们这个整个的团队，我们两强一务团队跟事务团队要做个共勉制啊，所以共勉就是、啊、各位你们知道吗？你们身为了直辖市以后啊，市跟县有什么不同吗？市跟县不同就是各位，在以前的时候啊，我们的乡镇市长啊是一方的霸主啊，那时候的县长啊，只能做什么学校、警察局、户政，还有一些野溪啊。所有的道路、桥、道路的维修、路灯以及水沟以及重大的工程建设，都是要那个县长要跟乡镇市长去沟通啊，他不做还不能做的。那时候啊，大家所做的可以互相推皮球，推来推去的。我还记得那时候我们的龟山乡公所还补助学校，补那个有钱的程度啊，可以补助到他们到9000多万，给学校去做一些建设，一些补助款可以到9000多万。但是升格直辖市以后呢，各位在座啊，就是什么，就是市长最重要的幕僚了，因为你们不能再推了，你不能做一条路马路的话，啊，这个是乡道，那个是市道，那个是县道，那不行的，这条路就是市道，不管这个你请坐哈，就是市道，这个没有完全没有推卸责任的，所以你们今天是局长啊，你们局长要比所有的各区的区长的位阶要高很多，所以我希望说啊，各位在座的时候。你们任何的事情，你们要相互协调，你们要把你的精神就拿出什么，拿出跟我们办那个灯会一样，相互的协调，相互的量共勉之，要合作，这样才行哈。你我希望说以后不要再分什么啊，这个是区的事情，啊，这是市的事情，只要是你局长出面了，就是你局的事情了。你这个你要考虑到这个，因为你本身的位阶就比他高嘛。像市长，我这样说的没有错吧？区公所跟市政府是一体的，那人民不会区别说这是区公所，这是市政府，所以各个局处的业务哦，跟区公所也有关联。比如说公务局跟各个区公所公务科要联系。那如果说一个道路养护，总不能推责任。我昨天也有看到一个，我借这机会说一下，我看到一个通报资料，就是我们水灾通报，那么。龟山区公所的承办人员说，他区公所管理的道路上才通报，那不是由区公所管理道路淹水，他不通报，这个就是错误的。水灾的话，全区都要通报，没有分市跟区这个差别，只要是灾情通报，只要发生在龟山的，龟山就要负责通报，这个是我们灾防法的制度。那所以不能，我们市政府不能有这种心态，区公所也不能有这种心态，受理了。如果真的区公所无法执行，报到市府，那个相关单位再来考虑，再来执行。我想不要让我现在是看到说有些案子哈，不能有踢皮球的心态，因为以前是两个单位，现在是一个单位。所以啊，市长，我希望你把你的理念给贯彻下去啊。我希望说以后处理事情啊，不要有这种互相推皮球。你这样的话就说该通报就整体推报，不行的话再到市这边嘛。所以你这个，我就希望你要赶快再机会教育了。好，这个灾防法的那个机制哦，我们区政会议再要求所有的区公所，因为我看这一次水灾通报哦，确实有一点，有一部分没有通报。那我觉得这个是违反灾防法。那我们市府跟区公所其实一体的，那该通报就要通报。那至于处理的机制，可以好好讨论，没关系。所以说，市长，这次正好是机会教育了，好不好？你用这个机会教育，你再把区公所跟我们这个。做整合了，因为这个事情我认为应该时常会发生的。对，下大雨、好雨啊，以现在的天气的变化，时常会发生，所以我应该把它制造一个什么，就用机会教育，把它所有的连贯下来，下次再做发生这种事情，就不会发生同样的错误，好不好？好，谢谢。好，这个再其次呢，就是我也要再跟各位讲一下哈，各位可以看知道我们这个衣服啊，这个苏志强跟我们三个衣服啊，都是每次开会啊，不管工作当执行还是什么样，我们都穿的一样，因为我们啊两强衣服啊是我们的议长啊。特别帮我们封的，因为在以前呢、啊，我跟杨进福叫做龙兄虎弟啊，他是龙兄，我是虎弟。然后自从加入苏志强以后，叫做两强一虎、啊。那两强一虎有什么样呢？我们有什么样精神呢？
我们其实我们的问政啊，我们是联盟的，同样我们政策，我们所有的政策我们也是联盟，我们的服务也是联盟，我们公关也是联盟，所以我们联盟在一起啊。但是我们联盟不是只是联盟而已啊，我们还有纪律哦。我们所谓的纪律什么？纪律说我们上次在我们的就是我们的区长这个那个工作报告的时候，因为我们那时候是穿蓝衣牛仔裤，就牛仔裤以后，我们苏志强穿黑色牛仔裤呢，我们两个穿蓝色以后，我们给他党纪处分，裁罚5000块，中午他负责请吃饭，啊，这是我们是也是有这个党纪的，所以因此呢，我也希望说你们这个事务来讲的话，本来也是个工作团队，要我们虽然是小，但是我们有纪律，所以大家认为说我们是有纪律，同样你们这是否是个一个工作团队嘛？你们一定要有这个纪律哈，工作上的纪律哈，一切要以市政为优先，市长的指示来办理哈。当然，我也希望各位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什么概念呢？就是啊，千万千万不要认为啊，在执行的时候跟血滴子一样哈，这执行跟血滴子一样刀刀见骨了，让你们皮开肉绽哦。这个是一流的那个议员，所以他们的所交办案子呢，所提供的案子呢。刀如闪，快如闪电，马上办理，啊，马上这样。那不要我们三个啊，是温文儒雅的去执行的时候呢，吼，哦，那做我的建议案呢，就跟那个牛车一样，跟小乌龟一样，走得非常非常的慢。所以我希望各位不要这样，因为你们这样会让别人误会，说，哎，我们如果说执行的时候，我们如果不用严厉的口吻，甚至于拍桌子或者怎么样的话，哎，做事就慢。如果我们是以这种温文儒雅的做事啊，不他就快，然后我们这三个做事慢，所以我希望不要这样，因为到目前为止啊，我觉得有少数的一两个局哈，我们有交办的事情啊，到现在目前为止过了好几个月哈，都没有什么动静。但听说啊，我是听说了，说别人有的人案子一提供以后马上就处理，我是希望市长，只要跟他们局长各局长讲，千万不要这种心态，有这种心态呢，你就不得不逼着我们啊，要走向另外那一端的执行的风格。啊，我们的执行是在诙谐之中也是有建设的，所以说我希望各位哈，我希望我们的市长啊，要跟他们讲一下，我们三个不是不会去骂人的，不是不会去凶，不是不会拍桌子啊，只是哈，我们说这个，我们认为说大家做得好哈，彼此互相尊重，就这样的。所以我说希望我这里可以公开的承诺跟说明哈，这个我很了解两强一扶的问政风格，那么来自于善意的监督跟对地方建设的要求。那这一点哈，要请各局处也要特别重视。那么，它是出自于善意，而且这个很多建议都是很具体可行。那这些建议，我们都应该要把它很虚心的接受，以后呢，要把它放在时程表上。好，这个可以放心。好，那谢谢市长了，我们期待再相会了。好，谢谢。李副议长，郑市长，还有王副市长，各局处的主管，以及媒体先生女士，各服会的联络人，报告市长。对。记得在去年的桃园市的丰年节的时候，我们特别提出，在上期的会议的时候也特别提出，对，有关于那个都会区原住民的丰年公园哈，目前想了解一下目前的进度到什么样的一个规划。好，那个我们的优先方案是要放在国家级的原住民博物馆旁边，就是 A17站对面那个公园，大概4.3公顷，这是优先案。但是因为国家级的原住民博物馆现在仍然在这个原民会跟国发会还在选址评估的阶段，本来已经说宣布在新北，后来我们提出抗议，后来张尚正院长才是说未完成选址评估，回到原点，所以现在新的原民会主委这一将巴路尔说，他要来针对新北跟桃园不同的这个基地的优劣得失来评估，重新进入评估程序。假设说哈，设在那国家级的，因为有30亿的预算，那如果要设在那边，那边就发展成原住民的主题丰年公园。那如果说这个案子如果我们没有争取到落空，我们再重新来选址。好，那市长，我想很多人都在期盼哈，都在期盼这个原住民的这个丰年公园
以及尽量争取了哈，尽量争取。有关于原住民，我是有很大的信心争取到。对，因为我也知道，现在目前全国的县市长的一个声望哈，你都是名列前茅了哈，名列前茅。希望这一次有关于高县提出来的原民公园以及那个原住民的博物馆哈，能够设置在桃园市了哈。啊，为什么这样子讲呢？因为未来哈。因为桃园市算是一个国家的大门，那未来可能其他的国家要到台湾来，想要看那个原住民的一个文化的话，那很快啊，从机场就到我们的那个刚才所讲的博物馆或者是原民公园，也顶多的车程也差不多是在十几分就到达了嘛，是不是？我们选址这个青埔的场地哦，刚好是国家的大门。交通也很方便，我们各区来也很方便。那而且这个土地是机关用地，不用再变更，所以这个基本条件是很好。而且我们桃园哦，我刚看了一下，我们最新统计哦，原住民的市民总共是68292个，那都会原住民呢，总共是60442个，全国第一。都会型的原住民全国第一是在桃园，所以我们而且16族都有，代表性也够。所以你看，我们碎石祭也是分不同的族来办，而且我们可以讲每一个族都办得不错。所以我想，在原住民的政策上哦，应该是要优先考虑桃园。我认为，不过张院长我在3月份拜访他的时候，他已经承诺说，之前宣布新北市作废，重新回到原点，重新选址。那新任的主委也确实答应我说，我问他说，那宜将拔鹿耳主委，你是新北市出身，会不会优先选新北市？他说他没这个压力，他以这个政策目标完成为目的，因为他是国家级的原住民博物馆，是不能考虑区域的，是要以代表台湾的原住民哪里最适合。那我跟他说，花东因为已经有很多原住民设施，那最佳花东以外首选应该是桃园。那对这一点哈，他应该印象很深刻。那我们过他上任后，他会公开的来办选址会刊。那我再请我们各位议员来出席，这个一起争取到哈，对未来我们整个这个我们原住民的文化以及原住民的很多的表演，我想帮助很大，因为他这个预算比较大。好，谢谢市长。接下来市长，目前哈，我想这边写得很清楚。龟山区原住民的聚会所哈，那个就是建筑物，这一块建筑物，然后这是一个广场，这也是大广场。我们希望啊，因为我们善用这个土地啊，那希望说这个广场啊，如果在以建筑法合法的话，是不是可以哈设一个天幕了哈？因为我所讲的这个天幕呢，就如同这个一样哈，我等下再做一个解说。所以以目前来说，龟山区那个原住民集会所的部分，哈，这个广场真的是非常的大，哈，蛮适合再盖一个天幕，哈，啊，这个天幕是多功能的使用，哈，多功能的使用。所以我想那个原民区的林区长，看得很清楚嘛，这个龟山的一个集会所，所以我想积极的哈，积极的看，明年就要编列这个预算了，如果这个场地是符合建物的话，就可以再做一个明年的一个编列哈。那其次，我这地方很大。其次就是中壢區那个原住民的聚会所也是一样哦。我们先讲这个是大，这是一个主体工程，然后这个是建物啦，然后它的广场也是蛮大，所以这个地方也是未来哈。也可以做一个天幕的地方，看多功能使用，就是或者在这个天幕里面呢，可以设置篮球场或者排球场等等，有多功能的使用了哈。所以中壢區也是考量的一个地区了哈，所考量的一个地区。再其次，巴德区共享，巴德区。的那个集会所哈，八德区的集会所来说，因为受到场地的限制，因为这个这边
是一个巴德士瑞泰里的一个集会所，所以这个地方常常啊要办活动哦，非常的困难，非常的困难。但是他这边里头这边篮球场这边呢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广场，但是也不容许哈，这个面积真的非常的小，也没有办法做一个天幕。那我们最主要是，他原住民的集会所跟广场是一定要结合在一起，不能分开。所以这个是不是巴德，是不是也要看看改天再做一个会刊哈？那这个前面的广场是不是要跟这个巴德瑞泰里的这个集会所哈，那个里长或者是相关单位哈，来做一个会刊，来做一个会刊。以后办活动都要在自己的集会所前广场来做一个活动，那样才有意义啊。那其次，这个地方我想目前这是芦竹区原住民的集会所。那我想上次市长我们也特别到这个现场去会刊，对，预计在今年的七月完工嘛，落成典礼哦。那我所看到的，这是一个主体的建物，它的左侧呢，它的左侧的这一块呢，其实目前是在做一个慢速垒球的一个球场。那隔壁建物的左边、右边呢，有一个空地啦。我想，因为它前面就是一个路了啦，它前面几乎是没有一个广场，是不是？哦，相关单位啊，哦，把这一块我所讲的右侧或者是左侧的一个广场哈，来去了解一下，看是不是用征收或者是什么样的方式，以便往后这个芦竹区原住民在办任何的活动的时候，可以用这两侧的一个广场啦。我认为是这个样子，所以我想请相关单位哈来做进一步的去了解，去了解。其次哈，市长，你看这个桃园区哈原住民文化会馆，现在我们都通称为集会所，这是在虎头山，真的真的也感谢了哈。过去我们苏议员那个苏嘉敏哈，过去当市长的时候，特别争取了这一块这个建物的一个作为原住民的一个集会所，它的使用率真的非常的高，而只是从外观上，从外观上也看不出原住民的文物出来，所以好像是一般来说，像有点像博物馆或者是庙会啊等等。所以上次在定期会议的时候呢，市长也特别说，未来把桃园市、桃园区原住民的集会所再另外哈、哦、再寻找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土地啦哈、哦，来涉盖这个原住民的一个桃园区原住民的集会所。所以从这边看，真的是，而且真的很不，真的不是没有一点原住民的味道，哈，没有原住民的味道，加上停车也不方便，也不方便。所以我想请市长啊，未来啊，哈，有关于这些我刚才所提出来的芦竹区公所、芦竹区原住民的集会所，跟这个桃园区原住民的集会所，哈，这个空地或者是要新建，我想这个区块哈。请市长啊，这个我们共同做一个努力了哈。那接着哈，我还是要做一个说明。那就陈鲁刚才所讲的龟山区以及中立区原住民的集会所，以目前这两个集会所的场地哈，广场真的非常的大，好，非常棒。那我希望是我做一个给市府做一个参考，给民警一个参考。这是一个部落的哦，尚未完成的一个我们所讲的这个司令台，就是舞台，好，蛮特别的一个建物。这是司令台的部分。那其次呢，我所讲的天幕就是这样，它有一点像雨伞式的哈。那这个的面积真的是蛮大，它是一个半这个圆周形的，圆周形的，所以它现在已经这个是在我在去年造的哈。那这个广场，这个部落使用率非常的高，非常的高。再其次，它的内部的设计就是这样，四面八方到顶上都会通风，都会通风。
所以这个广场那么大的地方，刚刚所讲的可以做一个篮球场，或者是一些排球场，或者是网球场，都可以我们多功能的使用，多功能的使用。那其次，我想每一个机会所到目前为止啊，都没有一个精神堡垒，哦，都没有一个精神堡垒比较像样的。所以我想请严明吉啊，未来这个区块哦，也要做一个编列的预算，哦，从外头从大门口一进来看，哎，就看就是好像是原住民的一个文物嘛。那就诚如这个来说，桃园区原住民集会所真的看不出是原住民的一个土那个集会所。所以这个部分我想请市长啊，哦，还有移民局，哦，还有地震局啊，哦，如果有共用的土地，哦，来拨用来早一点设立啦，哦，早一点设立。那其次呢，据我所知，那个大园区啊，过去啊，大园区过去也有这个寻找了一块原住民的这个集会所的一个场地啦，哦，因为那个李区长啊担任乡长的时候，他有讲过是说他们也有找到一个原住民适合的一个这个地啦，哦，公有地来做一个新建这个原住民的集会所。所以这一些市长我讲了那么多，你可以不可以做小小的一个建议或解说？我综合回答一下，再请那个林日龙局长来说明一下。那么一区一原住民集会所是我们的目标，那当然现在大园跟这个观音是共用，那新屋跟杨梅龙潭要陆续选址，那其他各区都已经有了。但是我综合起来看哦，原住民集会所的建筑设计要有原住民的文化风味，哦，这个是未来在盖的时候一定要考虑到这一点。所以如足那个内装不足，我立刻就补预算给他。第二个，那个杨进福议员的质询有一个很重要的，对我们来讲很重要的一个意义，就是说原住民集会所要有广场啊，好，广场可以集会，可以体育活动，可以庆典。那您建议的方向是比较像是有点南洋风的那个伞形的屋顶的方向，哦，做个那个做，我想这个部分哦，请原民局来规划。龟山哦，因为地方比较大，先做。那做出来以后，其他各区再来看这样做好不好。那至于要不要设瞭望台这些等等哦，也请我们原民局一起来考虑。那先做一个，那编入明年预算。我看这个天目球场的天目的预算大概要1200万呢，啊。那106年的预算哈，因为现在正在6月份正在筹编，请原民局列入明年的预算，就可以先执行。那第二部分是桃园这个原住民集会所哈，因为它放在孔庙旁边，那，啊，看起来它就是孔庙的宫殿式的建筑了，那感觉上跟原住民的文化没有很相融。那除非是建筑可以变身改造，或选择其他地点新建。那我个人是倾向于说，因为那边整个孔庙的建筑是一致性蛮高的，是否说优先选别的地方来盖桃园区的原住民集会所？桃园区原住民哈，有10000人，比例上也不算低，所以我认为要选择一个比较好的地点来盖。因为虎头山那边哈，这跟孔庙的建筑群放在一起哦，虽然空间还蛮大的，可是我觉得那个味道没有出来，所以我想那个方案我是比较倾向于说再找个新的地方。那个其他的各区的情况哈，如果说芦竹区可以增加广场，这个因为我上次看的那个地方旁边好像是垒球场啊，那是否有其他空间哦？请原民局哈了解一下再来决定。那其他我没有回答的部分，请林志荣代理局长来回答一下。好，谢谢易座哈。我们各区各集会所，我们已经做一个建物的总体检哈。龟山的部分哈，如果说要盖天目球场的话，我们它的建蔽率我们已经去检讨过，是可行的哈。所以说这部分，我们在明年度会编列预算，先执行龟山的部分。至于八德的部分，它的建我们去检讨它建蔽率是不足的哈。所以说目前它是我们是跟它共用，变成停车场用地。所以说这部分再怎么检讨哈。所以说他们的活动场域还是要找到其他的地方来办理，因为一个公共设施没有停车场的话，我们活动也没办法办哈。所以说他
附地都没有停车场，所以说这部分哈，我想说这个我们在做再检讨看看，目前他们都一般都使用我们的高架桥下嘛，好，所以说这部分我们各种活动的话，我们会尽量看我们八德区有什么需求，我们会尽量跟他的配合。至于芦竹的部分哈，它的左侧是如果说左侧是我们的垒球场，右侧的空地，目前是一个财团法人哈，那消防基金会已经承租在案，他准备新设一个办公厅设，所以说它的空地目前我们可以使用我们的垒球场。这里垒球场的部分是我们芦竹区公所在经营管理的部分，只要我们要使用这广场域的话，我们跟芦竹区做申请登记就可以。我想说将来芦竹区在办任何活动，因为有关于室外广场的部分都是没什么问题的哈。至于桃园的部分，刚刚市长已经指示我们哈，是朝着说在密地在找哈。另外大园的部分，目前我们有在南港活动中心已经有那个空地，已经非常的宽哈。我想我们原住民如果说好好的利用，好好的规划，我想那个场域我们南港南港里的里长都非常愿意跟我们配合，用电啊整个修缮我们都有跟他做一个契约上的协议啊，所以说这部分在大研的部分，我想说他的场域已经是足够的。如果说要办丰年祭也可以在那边办，如果说不能办，我们也可以到永安渔港去办啊，所以说这在大研的部分应该这样去执行的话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另外还有新屋的部分，我们下个礼拜我已经跟区长约好时间了，他会我们会去会勘比较适当的场地，让新屋紧速把机会所能够敲定哈。杨梅的部分他们已经选定在往那个湖口老湖口那条路上哈，目前他也把资料会将资料送到我们局里面，我们会办会勘。至于龙潭的部分，我们还在寻觅当中啊。以上报告。啊，那局长，我是希望了哈。刚才就陈主刚才你们做说明的，就是说每一个我是希望比较大的一个都会区，人口数比较多的那个区哈，要设置一个集会所会比较好。那现在就陈主说，你刚才所讲的那个大眼哈、观音新屋等等。杨梅等等都是在借这个公家的一个那个建物嘛齁，所以以后可能在管理上可能都有问题，所以我还是建议希望啊齁能够就是拥有齁自己的这个原住民的一个机会所，办起事来或者是办起活动来真的非常的比较齁比较方便也比较随意，这样子我想这个部分我们来共同努力了哈。接着我再请教一下严明启的局长哈。那目前桃园市都会区原住民的意外保险哈团体保险目前进行的进度如何？好，有关于意外保险的部分，我们是到六月十七号是，我们是去年104年是六月十八号到今年的105年度的六月十七号，目前我们的整个已经委外已经那个招标完毕，5月11号已经结标了，所以说他可以无缝接轨。那他的年龄是不是也像照过去的这样，那个投保的人员的岁数？我们投保当然是一定要有他的限制嘛，就是15岁以上哈，到这部分是没有变。另外，我们针对只要当天入籍在桃园市的原住民，他就是腰保的对象，所以说我们这边是跟去年有所不同，去年是有要说来的3个月才能够腰保，所以说今年就按照上一期我们议座在议会里面所提的说，当日入籍就可以就是腰保对象，就生效了嘛，是不是？是的。OK， 好，谢谢局长。接着我再请教一下那个严明局的局长哈，那有关于哈，
有关于这个，我们每一年都有发放这个原住民的手册嘛？是的。那我们在最近啊，我们在网络上，也就是桃园市原住民族原民局的网络的版面上，哈，跟这个你们所发放的前一手册，哈，有一些出入了，哈，有一些出入，所以会后啊，是不是也请你们贵局啊，把网络上的一些相关的资料再做一个更新，或者再做一个调整？我这边再说明一下，因为有的权益它可能它的时期哈，因为新的政策它有一个可能它的截止日哈，当这个权益的截止日完成之到期之后，我们马上下架，所以说有时候是因为在时期，因为它的时间未到，所以说没有下架，因为它的权益还是有所以说这部分我们会按照易作的意见，只要是新的信息，我们马上；如果说旧的信息，马上下架。好，学长，我想啊，明年呐、啊，如果再发放这个原住民的权益手册的时候，哦，希望啊，也是建议啊，在年初的时候啊，就要发放，因为我记得都还在三四月的时候，有关于要申请多项的一个补助等等，哈。因为有时间上的关系，有期限上的关系，所以我刚才建议啊，就年初就要发放出去，有没有办法？这个部分我还要再跟易作报告哈。有关于我们原民会的都市发展计划哈，他们大部分都在一月、二月才能够核定。假如说我们在一月就完成复址的话，会造成我们的权益的内容有所出入，所以说我们都是在年过年期间就会发送到我们的每一个住户我们的原住民住户里面，所以说这部分我们还是要有一个检视原民会跟我们之间的相关的权益的事项。如果说我们的非常不如果说原民会所提出的是一个新的计划，我们可能就会漏掉这些计划，所以说我们一般我们是等到原民会将在一月份完成整个计划核定之后，我们开始才在做编撰，所以说我们在今年也是在过年期间都已经送到各家户了。好，谢谢局长。接下来我再请教一下局长哈，目前我们都会区老人关怀那个关怀站，目前我所知道就是中立有一间。好，中立集会所跟八德集会所嘛，那目前龟山现在也在做一个计划嘛，也是在做一个最后的一个阶段，我想了解一下目前它的进度到哪一地方啊？这部分哈，我们针对我们市内只要有6000人以上的区哈，我们会在明年都给它完成设置哈，所以说目前。我们龟山跟平镇是有提出计划啊，已经签合当中哈，可能在近日就会核定。所以说，这样的话我们就会完成三处，会完成中立跟八德龟山。那明年的话，我们再针对平镇跟大溪，让它能够5处有6000人以上的。原住民区的人口数哈，尽量的能够完成，所以说在明年我就会将大溪跟平镇的预算编列在明年来能够执行。这样的话，我们先针对有6000人以上的区能够尽快成立我们的当然是我们的也会朝着一区一关怀关怀站去走。然后这个关怀站我们会跟我们社会局做一个连结，它也会变成一个那关怀据点，让它变成一个功能型的关怀据点。所以说我们目前跟社会局都在做整合，不管在原乡，不管在都会，我们会把这些关怀据点作为一个连结，因为我们的资源不足的部分，我们会跟社会局协求资源。OK， 好，局长，因为现在都会区哦，都是
老人化了哈。那因为真的需要照顾的人、需要关心的人越来越多。那希望就陈主刚才局长所讲的哈，能够一一的落实哈，一一的落实。其实我再请教一下局长，未来啊，我是建议了哈，也是希望。那未来就是因为每一年度啊，都有国中、高中的学生啊，做一个母语的认证考试啊。那很多的家长呢，哈，虽然现在是说国小、国中，甚至于高中都有这个原住民的这个临时教师，哈，母语的老师，但是我是希望要考试的前一个礼拜或两个礼拜，这个原民局是不是安排，哈，看起堂课做一个总复习，哈，让这个有心来这个振兴原住民语言的学生，哈，能够顺利的，哈，考上这个证照。啊，这部分我要针对我们府里面有一个整合机制，哈。事实上，我们在我们府原民局里面，我们就会在利用假日的部分，我们做一个课后主语班，哈。我们会在我们的会馆跟我们的集会所，哈，来会开设33班750节。我们的重点也是针对足以认证的范围里面来教导我们所有的国中小学生，哈。另外，如果说他通过了认证，我们也有给他们一些奖励，就是说初级有2000，中级是6000。所以说，我们用这样激励的方式，让他们对母语的振兴能够彻底做好。至于我们的一些的借聘老师，哈，现在人民在中央已经核定嘛，也将他们的终点会也提升了，哈。国中的部分就变成360，哈。国小的部分是360，国中的部分是400。所以说这能够稳定我们的师资。至于我们有关于我们的补习教育的部分，我们教育局跟在东安国中也有做这样的教育，我想是不是请我们教育局长能帮我回答这一部分？那跟易座说明哈，我们教育局每年10月份都会开这个主语认证的班哈，那么一直辅导他们到12月参加考试为止。那我们会开50个班，那一个班是20节，目前进行的状况是这样。OK， 好，谢谢。再其次啊，我再请教一下。原民局去年啊有编列原住民国小国中的免费的营养午餐了，哈，那今年度就没有，但是据我所知是编列在教育局。我想是不是请两位局长哈来做说明一下，然后目前原住民这个学生免费午餐的部分哦办理的情形如何？我想先请看两位局长先来位先做说明。好，那跟一做说明哈，那我这里就教育局这边提出说明哈。那我们对原住民营养早午餐的补助哈，已经列入在我们本市所属各级学校无力支付早午餐学生的补助实施要点里面。那我们最新的资料显示哈，在今年合拨的原住民的学生达到4023位，已经占了原住民学生总数的38%。那另外，我们对弱势的原住民学生，每学年国小2000块，国中4000块的补助。那依据什么来做一个补助？那么依据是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还有家境清寒，以及家庭突遭变故，经过导师认定的都可以。所以营养午餐的部分都是今年都是在这个教育局就对了。是。那明年报告原民局的局长，那明年是不是再重新编列原住民的营养午餐，还是以目前现行的情形？好，我这边再补充哈，有关于我们这个整个在去年我们办哈，整个补助的部分可能只有好像只有补助到30几万哈，结果它的效益的话，还目前我们教育局所编列的已经可以满足我们原住民的学子可以再使用。那好，我想这个区块就想请两位这个局长哦，多费一点心了哈，来为这个都会区比较贫穷的一个家庭了哈，家庭，那请坐，两位局长请坐。现在我再请教一下法制局的局长哦，
上个会期我特别讲强调哈，有关于这个都会区原住民的调解委员会，我几乎每一期的定期会都在提出这个。那目前我所知道的就是由大溪平镇跟龙潭嘛，是不是？那我想未来啊，因为他的任期到什么？这一届的任期到什么时候？这一届的任期是到107年的6月30日，但是我们在任期届满前3个月，我们会展开下一届的一个遴选作业。那市长在上个会期也已经非常明确的做指示哦。那我们的遴选作业要点也有规定说，我们要视各区要优先遴聘具备原住民籍的一个调解委员。那目前我们桃园除了新屋、观音原住民涉及人口数未达3000以外，其他的区都已经达到3000了。所以我们在下次展开遴选作业的时候，我们会遵照我们的作业要点以及市长的政策指示，请各区一定要特别注意，至少要优先遴聘一位具备原住民族身份的一个调解委员。我想我们会推荐哈，我们会推荐这些调解委员具备有法律专业的知识的人，就陈汝就是过去啊做过警务人员哈，警察退休的人员，因为他基本上也常常在都会区来说，也常常交通事故案件也比较多，所以到时候如果有需要我们这个协助或者怎么样的话，我想我们会这个提供一个这个名单给你们那个法制局的哈。报告易作，因为我们遴选作业要点呢，我们有自荐跟推荐。是。那按照那个调解条例的规定呢，就是必须具备信望束缚以及法律或其他的专业。那因为目前我们调解业务的一个案件量的大宗呢，都是车祸事故的调解也比较多。那据我了解，其实很多退休的警务人员都有具备这个原住民这个的一个身份。那再加上因为他们可能从事警务工作退休的话，我想可能也是我们调解委员当中非常合适的一个人选，所以到时候再劳驾一座，谢谢。如果现在有各区有这个缺额的话，哈，那我想第一个还是用优先录用了哈，原住民籍的调解委员会委员，好不好？是，我们会遵照这个一座期待以及市长的政策指示来处理，谢谢。OK， 好，市长请坐。现在我再请教一下社会局的股局长哈，现在我再请教一下桃园市哈，如果真的不幸发生火灾，无论是在自宅也好，或者是在工厂也好，那不管他的户籍是在本市内或者是外县市，如果不幸意外身亡的人，有没有社会救助？在我们的灾害救助里面都是以这个家户，所以易作所讲的在工厂里面就不在我们这个社会救助的这个范围里面，那可能是在职灾的部分。那在我们的这里死亡的部分或失踪的部分是每人会给20万啊。那假如你的住屋毁损啊，类似土石流这样子的话，我们是一个家户，是一个人给2万，最高五口这样子，10万。还有其他的安迁的这些救助等等，是按照我们的灾害防救的救助的一个办法来发给。好，其实你刚才所讲的就是说，在工厂里面，那因为如果刚刚好是在作业中，在职场上班，他也是属于灾害呀、啊，那是不是这个区块回头那再看一下法令哈，因为这个说起来，人每一个人也不想说要离开这个人间嘛，这是纯粹意外了哈，所以这个期望我想会后再跟局长再研究一下。是的，好，局长请坐。有个案我们再来了解哈，看是不是有什么方式可以解决他生活上的一些困难等等。好，局长请坐。现在我再请教那个青年局事务局哈，青年事务局的陈局长哈。那既然我先请教一下上次会议有提到说，有关于遴选这个青年这个咨询委员会的委员目前有29席嘛，对不对？是。那目前只有一个都会区，只有一个泰雅族的原住民嘛，是不是？是。
是非常优秀的一个原住民青年。我是希望啊，那这个是一聘是几年？啊，报告，我们这依照要点，我们一聘是两年。两年哦，好。那你们以后如果要在遴选这些咨询委员的时候，是不是也要再做一个网络上的通知啊通告？啊，会的，我们会积极的在这网络上，还有我们这个桃园新闻网啊，或者是我们桃园市政府官方的网站来推播。我是希望下一次要遴选的时候哈，都会去约很多优秀的原住民啊，各族群。好，谢谢哈，好，时间到，好，那么我们中场休息二十分，休息。
好，大家请就坐。我们继续开会哈。接下来我们请许清顺议员提出总质询40分，请开始，谢谢。好，谢谢我们副议长、还有市长、还有郑市长、还有我们副市长、还有各局市的我们的局长、还有新闻记者、还有的同事哈。大家早安，大家好哈。来，民政局局长哈，局长，我想你应该了解哈，目前来讲，我们芦竹总人数有多少，你知道吗？芦竹区，快16万了，15万。你很清楚，就是大概15万哈，目前来讲是156,193人。那我告诉你，我们的户数哈，目前来讲有55,661的哈。那这些哈，希望，我们局里面跟郑市长的照顾，我在这里要讲哈。目前来讲因为芦竹升格了以后分出了很多个里，那目前有几个里？我现在，32。37。37个里。目前37个里哈有几个集会所，就有15个社区活动中心。那目前还有缺少个目前缺少12个。但是因应我们寸土寸金，所以现在我告诉你哈目前来讲，杨丑、中兴、上兴、新兴、中孚，4个，这个是我们郑市长，是的，非常感谢郑市长哈，有市长，这个中兴、上兴、新兴，这个目前的进度是怎么样？好，里长在上面，他很感谢你啦。大竹那个联合集会所哈，现在已经定案，那由民政局来主办这个部分，这个是包括集会所，也包括图书分馆，那也包括社福设施。那我想进度是不是可以请那个我们汤局长简单说明一下？我是要问市长你多少金额？2亿1000。好，谢谢市长，请各位哈，给我们市长一个掌声好吗？好，我们里长在上面，里长很感谢，一直对我们芦竹特别照顾。我感谢说哈，里长今天为什么要来？因为这几个里的集会所他们希望知道多少钱，还有进度，来局长你讲一下。现在我们已经跟新工处已经签好那个委托书，他们要帮我们盖。好，市长你请坐哈。那个工局新建工程处来负责新建。那因为这个是一个综合性的建筑，那我们希望能够把那个包括文化局的需求、社会局的需求跟民政局三个需求同时满足。那这个进度呢，就请公务局赶快掌握进度。好，好，等一下一并报告哈。来，再来就是哈，南兴区块目前来讲就是5月31跟5月31号目前还没有到嘛？那已经开标了没有？易座，你是说那个南兴集会所那个现场会刊？会刊了没有？还没嘛？5月31要会刊是不是？不是开标，是会刊。这个我们现场还要去了解一下，然后再开始。好，那个我告诉你，这个也一样南兴也一样有4个里。目前来讲我们南兴里，还有我们顺兴里，还有我们的福昌里，还有我们的福兴里，这4个里它也一样一并提出来，就是说5月31的3:15要去会刊。我想这些我要透过我们的市长，还有我们的民政局，还有我们的公务局这边要派人去视察这个说我们的集会所的地点是不是适合来做然后我们这4个点就是在我们南兴的活动中心，这个不能用活动中心，用集会所，所以我希望这些我们一并在芦竹区应该有4个地方要盖。所以希望我们来配合，等一下再做一起做解释。这个我先说明一下哈，五里集会所那个大南兴哈五里集会所哈，那个那块地那确实我们那个是国有土地，我们会架构。那原来我们希望合并旁边的那个私人土地，但是这个合并的这个努力哈，就那私人土地不赞成，所以我们可能就国有土地的部分来规划。那因为南兴里一个里变成5个里。所以这个是共用的，那将来如果有更适当的地点，我们再来拆。所以原则上，大南兴集会所是五里联合集会所。好，这个案子也是我们最近会在
会看一次，就确定建筑的面积，好了，把这案子定案。好，跟市长报告，就是5月31日，我们民政已经拍好了。那目前来讲哦，我们的顺兴里有5424人呐、啊，那顺兴有4219人呐、啊，那福昌里有6332人呐、啊，那我们的福兴有9734人呐、啊，所以这是一定需要这个集会所，所以我才提出来。哦，再来呀、啊。也就是我们新庄里，新庄里啊，它有一个啊，都市计划内的农地啊，啊依据我们的都发局的规定啊，我想这个一并要去排会刊，那也一并把我纳入这次综合总咨询里面啊，也要会刊两个，一个是南兴，一个是新庄。那个我请都发局回答一下，就是说都市计划内农业区是否可以专案变更为机关用地？新建集会所或者是活动中心，是不是可以请好？跟议员报告，如果是在都市计划内的农业区呢，做机关用地，那可以进行这个专案变更，但它的前提是必须要符合这个变更的规定，包括这个开发的期程，还有这个一些需求的这个计划，都要在都市计划里面都要提出来。好，那这个部分，我想你要给我资料，我再来跟王金龙会长来提出，来跟他讲说需要补哪些资料。那需要哪些规定，它才能符合申请？是不是这样？是这个。除了我现在讲的开发计划是包括经费哦，新建、集成这些都要提出计划出来之后才能够做这个变更。那我们是不是一并来协助我们王金龙，我们的王里长？好，这个部分哦，因为他担任全市的里长联谊会的总会长，那他也多次跟民政局哦来表达说，希望他因为他的社区活动中心的产权哦还没有完全登记给政府。那因此他希望选择适当的地点新建集会所，那这一点我们请，如果都计可行的话，我请民政局哦协助来完成。好，谢谢市长，谢谢几位局长。好，下一个议题来。下一个议题。哦，这个是应该是环境保护局嘛哈。目前来讲，芦竹区的就上一次我也问过那个大竹路的288项的拓宽工程计划哈，目前呢已经有动工，但是7个月已经停工了。那周遭的住户啊，已经来告诉我说，第一个后面的水务局哈，请看一下，这样挖开有臭味。啊，我想这个环保局，你已经处理怎么样？可以告诉我一下吗？是，目前这个七公所花苞这个拓宽工程，因为遇到了这个挖掘的时候，发现底下蛮有垃圾啊，大概估计有2200吨左右哈。那这个部分，区公所目前已经提了这个废弃物清理的处置计划书进到环保局来。那我们经过初审，大概有一些意见。今天下午也特别找这个区公所承办人跟委外的厂商会一起来解决这个审查的问题。那后头就是因为它旁边就是水利沟嘛，垃圾清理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水利沟的一些问题必须要解决。这个部分我们会跟水务局这边来看看怎么协助。你清理是这一段，是这一段没问题的嘛？是哦，来看一下哈。这个就是我到现场去照的哈，现场拿的图就是这样，然后我去调资料出来，去水利会调资料，调出来是这一段我们要做，做完了以后，可是这里的水利会、水务局这个哈，你要去协调。啊，我们再来协调跟水利会。这里有一份工，我等一下给你。这个谢谢。我已经申请出来了这个水利会的公文，因为你没有去协调的话，就算你要做好，你也没办法。排水，因为他不给你排，是，所以这个你要重视一下哈。来，请各位看一下，这个已经哈，我想我们四位议员都很关心，尤其民众来跟我反映那个李先生就在隔壁的筹筑厂，他跟我讲说目前来讲，我虽然是做工厂，可是我也环境照顾得很好，可是这已经挖开延宕7个月了。那现在目前来讲，那你什么时候会去排一个会刊？是不是？我们来配合我们的水利会，来配合我们的水务局来配合会刊。对，我们再来办理会刊，然后再请一座来指导。好啊，那个局长，像这个我们的期程要多久？这个什么时候开始要做？那个垃圾的清理那个部分呢？我看那个公所计划怎么样？公所计划、营运计划，就是说现在要对他那个垃圾清理的处置计划书，因为我们审查之后发现他有一些。没有交代很清楚，所以今天特别找这个陈商跟这个公所承办人来，把这些事情要厘清。
我们会来注意这个案件的进度。多久会厘清？今天就要把它厘清了。好，那厘清以后，你那个书面啊，厘清以后，哦，还有跟我们公务局厘清，还有水务局厘清以后，我们就是跟当地的李里长，还有我们周遭居民，第一个要开个协调会，不然他们一直在讲，已经延到七个月在那里。第一个垃圾问题，第二个是水的问题。那我想，我们市政府应该要啊替人民着想说，说这个路开那么久，第一个有危险，第二个有异味，第三个我们跨局势的整合，我相信我们市政府的跨局势整合应该没问题，是不是？是，没有问题。好，谢谢。好，再下一个。那个建管处那个公寓达大厦补助哈，来，这次我想台南的大地震哈，造成了116个人的死亡，550人的受伤，不仅震出台湾的黑心的内幕了，那也震出了各县市政府的警觉心了。那目前来讲，纷纷向中央争取结构安全的补助，还有桃园有提关的啊，我们相关补助。我想在这里希望我们市府的郑市长的德政，那今年呐，我们那个公寓大厦补助到底是多少？去年是6000万，那今年呢？跟议员报告，我们今年编的是8000万的这个公寓大厦的修缮补助。那这个包括一般性补助跟专案补助，还有一些特殊的，包括 AED 啊或者升降机啊等等的这些的补助。好，我想哈，今年就是已提升到8000万。那第二个老屋建检那个五汤一菜，我想市长，你那个五汤一菜哈，我想很好，你可不可以再告诉我们市民，就是说第一个啊，老屋建检是30年的嘛，那老屋建检6年是6.28亿，那一般公寓大厦我想要纳入，我想这个五菜一汤也要纳入我们的这个大厦的安检范围之内，那所以我想要请市长也跟各位我们的市民桃园来说清楚讲明白，谢谢。桃园市哈的老屋建检，我们是以民国88年12月30号以前的房子为优先，那建检的项目包括结构，包括外墙瓷砖，那我想建检的结果也会提供给住户或管委会来作为修缮的依据，那这个资料不会外流，那也不会造成住户恐慌或者是说这个房价下跌。那我们这个预算是跟中央哈内政部，内政部现在在推动全部的县市的老屋建检，那我们还加上说有辅导团。我们有辅导团可以帮忙协助这个建检工作，所以我想这个部分的那个宣导，我请那个我们都发局哈，上次有开过记者会了，那请都发局把这些老屋建检的这些申请的表格或者是说申请的文件呢，能够在网络上公告，那也透过我们的建管处要发到各个社区大楼的那个管理中心，让他们可以知道。好，谢谢市长。那我想哈，这些都是我们市政府应该要给我们市民安心的地方了。还有市长，我想请问一下，那个公告的异化地啊，我们桃园有没有？没有。那这次公告，我们桃园并没有土壤异化区。好，这个跟那个公务局长可不可以说明一下？局长，你说明一下。为台地哦，它也是列为第三波，也就是最后一波，我们分三这个中央政府它会分三阶段公布，可是它公布的是所谓大比例池的，那原则上我们是在最后一波预计的这个目前的这个显示是目前没有这个异化区的，没有嘛哈，那表示说第一个表示说我们三比啊这个 S3 呢、啊、这个捷运通车以后啊，再来我们的立线通车以后，我想桃园应该有很大的亮点，是不是？是因为桃园的地质是相当适合的，而且在政经发展上它是一个相当适合一个发展北部很重要的一个中心哦，它基地，而且建商它成本也会降低哦，我们各种重大建设它成本会降低，因为地质好代表说我需要发挥不需要发挥地质改良，那它的耐震系数也比双北要求的低，所以它的强度也比较低，那我建同样的这个材料，它可以盖楼层也会更高。好，局长，你讲得很专业了，可是哦，可能我怕市民听不懂，是不是像布丁一样？
哎，是台双北交大就是像布丁一样，它会就是说你现在如果是有异化地的地方，你跟布丁一样，再咬的话就跟布丁一样有弹性，是不是？对，而且更重要的是，就我们以前921地震跟台南地震的显示哦，即使公布的异化区，它可能不能掌握。更重要的是，它不是只有房屋会异化，我的公共设施也会异化，这个对造成政府是有一些成本要去花费的。那显然我们在桃园就没有这类的问题，好，所以重大建设也很容易去盖，那整个成本也会降低。好，谢谢哈。那局长，感谢哈，你这样跟我们市民来说清楚，跟我们市长这样，我们的桃园市民是幸福的。我们很多的政策的宣传、政令的宣导，这样的话，我想我们住在这里非常安心。感谢你，请坐哈。来，下一个议题。那个水务局局长，局长，目前来讲哈埔心溪的整治哈逐步在进行了，很多处哈，我想你也跟我开过两次会的。那这次啊，我想你看一下611哈我们非常的严重哈的积水。那目前来讲啊，来你看一下，这个不是台风天哦，来看一下，这不是台风天，这只是六月哈，我们五月的16号。还有611的下雨就造成这样的中湖下中湖，对，下中湖。那现在我们那个黄里长也在上面。第一个，我想埔心溪的整治啊，你跟我开过两次会，我想这个整治啊，你都有去，你也承诺了这个区段就是我们这个两个溪啊，第一个就是说我们的蓝水堰，还有我们两个丁坝的出入口。第一个我们把它本来是120降为90，那后来我们也把其他的流水的，比如说我们桃园的，还有我们这边的埔心溪的上游，我们已经把它做一个扩大的，做一个拦河堰，还有做一个我们的土堤的升高。那你可以报告一下吗？因为我跟你开过两次会。第一个，感�谢你跟郑市长编列了3600万，那后续的整治还要继续编列多少钱才可以把我们这一段埔心溪上中下整治？你可以报告一下吗？因为我在这里开过两次会，也感谢，那你讲一下吗？跟预做报告，我们主要是目前的105年，我们是有这个3500万做这个埔心溪上游的这个下中湖支线的一个整治。那刚刚陈如议员所讲的，就是包含这个拓宽以及这个蓝水堰的打除，还有这个它的护岸的一个加高，那这个会在105年底今年底可以完成。那后续的话，我们会在这个它的这个埔心溪的主流，就是大新3号桥到，也就是我们的大竹里到这个红竹里装进1号桥，那我们会有大概跟流域综合治理计划争取1亿的这个经费，把它的这个整个河道重新再这个治理。那这个整个完成后，那这个埔心溪的这个问题应该就可以彻底的解决。那另外就是说，在航空城这一部分的这个埔心溪的话，那我们会配合航空城的计划，那一并来做处理。以上报告。好，局长，就是105年的3月24号，我们有3660万。已经有在施工，也在施作，就今年的补助嘛。那明年，我想在德林市的前面，我们也已经开过第二次会了。是。那开完会以后，我想里长坐在上面，他希望我们在明年继续施工，把前一段，再把德林市前面这一段3600万完成。那在前面，我们到底编列多少钱？我们会有1亿的经费。好，里长，你听到1亿了哈，那你是不是要掌声一下？大头里长，我想这个感谢我们的市长，还有我们的局长。为什么呢？我给你看，这小小的下雨就淹水淹成这样。那我也感谢，我们郑市长还有局长，我们的事务团队把非常重视我们芦竹区的中湖，还有我们新兴里，还有我们新庄里。因为你没有把它做好，市民永远的痛。所以这个我在这里感谢我们的事务团队。那我想在德林市第一个前面的3600万，这个水流系数是0.48。那我想除了这个蓝河堰以外，高速公路底下的箱涵你也已经降低了，是不是？本来是120那么大，你把它降为90，是不是？是。所以我想以专业的规划，
告诉了市民，那一天我们去开会的情形，你是不是要报告一下？在议座的这个指导下，我们那个也跟里长还有李明做充分的一个说明，那他们也支持我们，最后的方案，就是同意我们施作。第二个同意，哎，同意书也盖出来，是不是？是是。好，那就在此谢谢，好，谢谢局长，谢谢你哈，谢谢。因为里长很高兴说，他一定要知道说，明年有没有经费，要不然他惨了，就下个雨就淹水，所以我们已经逐步逐年在改善，是不是？是。好，谢谢。好，来再下一个议题。大鼓山的，来大鼓山的不是来，来，在这个是哈，哎，我们这个农业局哈，啊，芦竹区啊，休闲农业区不是这个，你跟他讲一下。来，第一个哈，我们芦竹休闲农业区啊，大鼓山的规划，目前拥有丰富的自然生态，那很多的单位，我想啊，我已经提了两三年了，那大鼓山哈的规划到底多少面积？那副局长，在整个一个规划的部分哦，那。我们在休闲农场专业区的部分，在坑子的部分，本来我们有提到，就是说我们提到坑子外设三鼻还有三角，哦，就是我们在101年就已经提出来了。那因为欠缺我们在整个一个整合的一个计划，那我们，我们都知道我们在整个一个休闲农业区的部分，我们这边有相当的一个共识，而且我们局长，我告诉你，我昨天有跟林教授哈，是啊，也已经讨论过，就是有跟我们坑子区协会的前理事长陈长江，也是目前啊。我们啊担任啊我们坑子区协会的荣誉理事长，他有跟我提起啊，昨天我们有开个小组会议，就是啊我们小鼓山跟大鼓山，还有我们坑子，还有我们的外设，还有我们的三角，还有我们的坑口，还有我们的三鼻这几个里，他把想要把它划为休闲农业区。当时啊也透过我们局里跟市长报告，那市长也同意。那目前这个规划会是变多少？规划会100万，哦，100万嘛哈。是。那我想要告诉局长你，就是因为啊。啊，目前来讲啊，啊，我们这个在特定的这个区块编列这些规划会，它是有相关的法令规定，是不是不能超过300公顷，还是270？这个部分我们会依照我们这个休闲农场管理办法这样的一个规定哦。那管理办法已经都相当的明确，那我们会依照这样的规定来做一个融入，没有这样300公顷的一个限制，我们会对。最快的速度哈，找最适当的规划团队。相关的法律规定就是哈，300公顷底下了。那目前来讲，坑子区的108县道，目前来讲，跟局长、副局长你报告，108县道旁边的两侧的住户是不同意。那目前来讲，我们昨天有开过会，希望往西走，往西就是说我们的分水岭，就是我们的战备跑道。第一个战备跑道，第二个。就是说往西，就是我们的三角、三鼻、坑口、海湖，我们把坑口纳入进去，那就是这样，我们就会有足够。那目前来讲，我想我也跟林教授提出说，第一个你要寻求当地的地主跟那些我们的市民头家啊，这地主来沟通。那我们也第一次就是说小鼓山跟大鼓山的自行车步道，还有我们的我们的除了自己的步道，还有我们的两边的排水沟，我们都开过会的。那就是希望我们纳入以后，把这个计划书跟我们的农业局跟郑市长报告，说到底我们这个要怎么做。那目前来讲，我想第一个就是划进去应该没问题吧？有规划会的吧？对，我们有规划会。那什么时候送？一定哦，在我们在5月底就完成一个采购。那我们预定哦，就采购以后会整合我们所有的一个我们当地的一些景观、农业还有生态、文化等等的一些资源哦，来做一个整合。那我们预定明年度5月份的就提送农委会，就是106年的5月送。对。那我想这个规划你要参与，就是说我们局里要参与这个我们的休闲农业区的规划，是大概是在300公顷底下。那这样我们整个坑子。还有我们外设，还有我们的三角，还有我们的坑口，这样就活化起来，可以吗？我们会依照我们整个一个地区的我们所有的共识哦，那共同来这样推动这样的一个完整的一个计划。还有小鼓山、大鼓山哈，目前来讲，这条步道到底是几米？差不多两米多。沟是
各边一米啦，然后中间是六米啦，那什么时候动工？你知道吗？上个月动工啦，上个月动工啦，哈，上个月动工，那什么时候完成？八月完成。那目前我跟你讲，我想市长很清楚，就是说，哎，除了这个，哎，整个坑子区啊，目前来讲有五个里，五个里都非常赞同，从坑子外设三角坑口海湖。大鼓山的跟小鼓山这条路也是经过我们的郑市长的批准才来做这一条。那目前来讲，四月份已经动工，八月份会完工。那目前来讲，这个各边两边啊都有一个排水沟，各一米，中间是六米。那中间还有一个出水槽，就是宽两米，那长度四十五米。那我想这个郑市长都知道，说，郑市长也去看过一次的。那我想下个阶段就是第二阶段，我想。这465公尺完了以后，就是第二阶段。昨天那个陈文虎理事长，他也来找我说，希望啊，我们的郑市长，下次会刊的时候，可不可以？他说我可不可以排个会刊？那我也希望，跟副局长你报告，请市长也跟我们一个指示。我来说明一下哈，前面讲的是坑子休闲农业区，那我们连同其他各区申请的哦，在明年五月。会送给农委会来审查，那今年是办招标，因为要做规划报告，而且要整合原来的休闲农场跟我们的农村特色景点。那坑子我认为很有潜力，那将来三比机场捷运通车后，从三比站到坑子非常近，所以我觉得这个未来是一个观光的亮点，我们会全力推动坑子休闲农业区的划定。那第二部分就是那个大鼓山小鼓山这个夜景，好，这个是夜景经济学啦，这里是看夜景最好的地方。那这个预算哈，原来是跟都发局哈，跟这个内政部营建署哈申请城乡风貌改造的预算。那第一个阶段我们是委托给芦竹区公所执行。那这个应该会在九月份会完工了哈，这个计划应该九月份完工。那这段时间有很多居民希望能够设置哦，这看夜景的一些设施。不过那个地方有点小。可能那个许议员也知道，一定好其实不概括啊。这个部分我请那个我们都发局哈、公务局，还有我们的芦竹区公所再来看一次，好、看看这个大鼓山、小鼓山的步道之上哈、要再做哪些设施。好，我谢谢在这里代表我们的居民啊，谢谢市长。就是哈、我们大鼓山、小鼓山呢、目前呢、景区啊夜景啊是排名全国第四。就是路比较小，所以我们市长去会勘一次，已经知道说那个路比较小，就在今年已经核定事业。那在这里我也谢谢我们的郑市长哈。好，我们会在这个工程完成前哈，再去看一次，把那个相关设施二阶段的方向把它定下来。好，那个大鼓山、小鼓山的景区里面哈，目前来讲也编列了1000多万的设施。在这里我也感谢郑市长哈的德政。代替我们的居民啊，跟你谢谢。他们到那边呢、有几个啦。第一个有新型的那个哈、造景，还有那个观景台啊。他们说哈、第一个能看到飞机的起降，能看到看到船的行走。所以我要跟市长报告，可能要天气很好才看到海边。所以啊，我想哈、我们市长对我们啊13个啊区块啊都非常了解，13区啊。那目前来讲，我为什么说要谢谢？因为这每一笔呀、的经费都要用在刀口上，我想这些啊市民能感受得到啊，就是说第一个我们小鼓山跟大鼓山那个路基啊就是说我们那个平台跟我们的路基啊，如果稳固好了以后啊，还有就是路平啊，我想最近啊很多民众跟我来告诉我说，现在的路跟以前不一样，我说什么不一样？他说路哈、比以前很平，不会抠抠抠抠。啊，所以他说上山那个步道也铺得很好。目前来讲，就是说小鼓山那边跟大鼓山，如果是希望啊把那个我们的步道做好了以后啊，也把我们的那个柏油加封的时候啊，希望再加强一点，那个公务局再把它监督一下，让他们上去再不会有那个咕咕咕咕的声音了、是，谢谢议员提醒，我们来改善。好，就是说啊，我们的四月到八月会完成我们的这个小鼓山、大鼓山的这个自行车步道的拓宽，好、这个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我会再行个文来提案，把后半段再排个时间啊，遵照市长的意思，我们再去会勘一次再来讲，可以吗？是。好，那就是谢谢哈、好，谢谢，下一个议题。
好，目前来讲哈，请各位看一下，那我们大竹北路应该局长你知道吗？是。大竹北路目前拓宽总经费是多少？总经费，总经费，我再确认一下，我跟你报告。好，那你再给我书面哈。是。我告诉你呢，应该是8000多万的。那我想现在有一个前里长叫黄教义，他跟我讲说，除了我们高速公路上面的的桥现在正在做施作，那再过来是不是就是我们的大竹国小？对。那目前来讲，大竹国小对面已经施作好了，那大竹国小这一段是不是正在施工？这个正在施工，然后我们有关这个人行道跟这个议座所提的部分，我们也就纳入设计来去改善。什么时候会完成？我们预计就是明年1月完成，3月通车。哦，明年1月完成，3月通车。对。但是还有一个缺点，你做到大竹国小前面，我想我有跟你在各局室报告的时候我想我有提出，就是要跟第一个要跟学校的校长，还有里长，是就是黄龙启里长，还有我们的校长来开个协调会。第一个，我们在工程期间可能会影响到学童的接送或学童的安全，这个已经协调开了没有？有，然后我们也纳入设计了。纳入设计了。是。这个你一定要落实的跟里长，这第一点。是。还有我们的校长来跟我们周遭那几户居民那没有很多啦，那个大概100公尺，所以我希望你开个协调会，告诉他们说你的工期是什么时候到什么时候，那你们接送小孩跟安全的问题是不是要考量一下？可以吗？谢谢一座提醒。我想这个交通改善呢，我周边环境特别是国小这个部分学童的安全跟家长的安全，我们会一并来去改善。那我们会在这个暑假期间尽量在暑假期间能把这个路段能够来试做，不会影响到这个上课期间的这个好，那上课期间的你坐到校门口校门口的后半段那80公尺内，是不是没有编列？我们现在已经有纳入变更来去。纳入变更，对，好，第一个我跟你讲，就在这里，来看清楚。目前学校在这里，有没有？是。这一条叫做大竹路，要看清楚，这条大竹路，大竹路转过去，叫做什么路？叫做南竹路。南竹路。南竹路的就是学校门口的转角是直角的。那目前来讲，我们只要扩宽，这是我讲的第一个，就是桥过来，现在在整治，在拆，拆过来以后，你坐到这里。有没有看到？坐到这里就会有学童接送。那再过来这一段，我们是没有编列的。是。那我想，黄龙启里长他很重视，他也感谢市长说，第一个要把这个我们的大竹路跟我们的大竹北路拓宽的工程一并垂直，这样第一个不会说我从大竹路过来，或是我从大竹路到大竹北路。这样的路会缩减会造成危险，因为小孩子小朋友出来就会造成了危险。那这一段的设计什么时候会知道？这个设计我想我们会后再跟一桌报告说现在变更设计的情况。是不是要排个会刊？要不要？应该是有排了，我们再跟一桌再确认。好了，那就很简单了，我提个案了哈，我这次有提案了，那就排个会刊时间了。好，那给里长跟整个居民跟学校来做个三方面的沟通。好，我想设计我想再办一次会刊，就再确认一下最后的方案，也谢谢一座提醒，看我们原来的变更设计的部分沟通是不是有确实达到说现场使用的需求。那我们会再一次会刊再确认一下。因为第一个里长他的需求就是说，第一个我们路面的拓宽要考虑到学童的安全，第二个考虑到居民的方便，第三个就考虑到经费。是啊，这个我想在这个议会上只要把钱用在刀口上，我想我们议员都会同意。但是用在哪里，我想你要告诉我们，而且也要跟我们的里长、跟我们的校长、跟我们的学童的家长说清楚。然后我们要开个临时会，这样的话临时的那个提案的会刊以后开个临时会跟他们讲，他们才会去上情下达，跟他们的里民讲，跟他们的家长讲然后也跟我们的市长报告。这样可以吗？可以，应该的。我想谢谢一座提醒，我想这个沟通很重要，这样才可以达到他们的需求。好，谢谢。兼顾我道路的使用。好，谢谢。再下一个议题。好，这个我想这个市长，这个我要请教你一下。芦竹有1号、2号公园住宅，还有就是住宅区的保留了。目前来讲，大型的公园我想
大型的公园哈，在芦竹除了我们市长的德政以外，就是征收我们的五九桶山哦，再来就是我们目前来讲那个黄龙旗里长，他目前讲的就是希望在我们那个目前来讲国建国十九村那边，就是说我们竹园，就是我们竹园它有两块地，第一个是竹园的对面大华村已经被没有了，那目前来讲他希望说那里是，他问我说第一个是不是叫做社会住宅，是不是 OK？ 我说明一下，芦竹的二号社会住宅的案子就是在竹园对面，那是建国十二村呐、啊、那面积大概有1.03公顷，大概3120平哈。那我们在今年的五月已经完成建筑师的评选，那这里的建筑哈，大概还我知道里长是希望说能够做公园，那这边建筑不会全部建满，那么会保留1000平做邻里公园，所以里长的部分的需求我们也纳进来了。那社会住宅现在哈，因为它有大概70%是青年或者是年轻人的住宅，30%是弱势，所以这个部分呢，其实整个社会住宅的品质会提高，那也会成为我们市府在推动各种青年政策跟住宅政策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基地。所以我想对于整个这边交通也很方便，这边未来像大竹北路也拓宽了，那将来要南上北下要上班都方便，所以我想这是一个很好的基地。那我们希望说社宅跟这个邻里公园可以同时完成。对，市长你很了解，所以因为我们桃园有一个叫做我们的中正艺文特区，也就是我们展演中心的公园很大就是这个。那他说我们目前来讲发展区块有分为第一个我们的南崁区，第二个我们的大竹区，第三个我们的坑子区。那目前来讲你三区都有纳入在考量的平均发展。他说你们南崁有五九桶山，那三角区有个大鼓山，那我们这边呢，他说希望一个公园，他说希望有一个公园他说你们都有山没关系，你在社会住宅方面考量的盖起来以后，那一个区块盖好了以后把它变成开放式的公园，他是这样子讲没有问题。那个1000平的邻里公园会做成开放式的。那大竹地区如果未来像包括皮塘，我们正在考虑会发展皮塘公园，这要一个一个来。那大竹地区的建设未来，因为这个机场捷运也会经过这个红竹里，大竹北路经过高速路那个里的，对，所以将来这边交通会变得很方便。所以大竹旁边有交流道，那又有这个机场捷运在附近，那旁边又有青埔，大竹会变成是一个很完整的生活圈。好，那也感谢说三区平衡的发展哈。那好，大竹不会，你因为你刚刚讲说呢，大竹综合活动中心就花2亿多了。对，所以我在这里为什么说要提出来，让市民知道说我在综合执行的时候，三区平衡发展，市长都有考虑到。第一个我提出这7点，就是说新建我们的集会所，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就是说我们的大竹北路拓宽。288巷这个你也帮我们解决了。那第三项也就是说公寓大厦补助本来是3000万，那你第一年上任就变成6000万，第二年就变成8000万。好，再过来埔心区的整治以前都没有，只是说规划，那你上任以后我们这个3600万我们的水务局也已经编列，再来就是要有1亿的整治工程，从我们的新庄那边新庄的那个埔心区的下游，再过来就是上面也编了1800万，还有3660万，这个我也感谢。埔心区整治我们会分年把它完成，因为这一次中福里我看到有淹水还算蛮严重，那主要它这个1亿元的工程要做河道的拓宽跟疏浚，那这个部分我们会把它纳入流域综合治理计划来确定。还有就是我们大鼓山、小鼓山这个计划你也是帮我们完成休闲农业区，这个我想在这里再附送一次请各位局长要重视我提出的问题。还有就是我们南竹路拓宽这个5段的部分就是跟学校要充分的沟通，这样的话第一个市政府赢，居民赢，学校也赢，那我们施政我们用的钱用在道口上，那我们的百姓会很高兴说有感真的市政府在做事
哦，再来就是啊，我们那个公园啊，他说，哎，南崁有我们的吴家龙山啊，然后山脚有大谷山，那我们的大竹有我们的公园，可以吗？可以，这七项、这个、山大芦竹的三个区生活圈哈、哦，我们会均衡并重。好，谢谢，感谢，谢谢，谢谢。好，我们谢谢我们几位议员哈，极力争取地方建设。那接下来由我们严仲杰议员四十分钟，好，请开始，谢谢。好，谢谢主席，李议员嘉欣，啊，我们郑市长、王副市长，我们各科局的主管，还有我们媒体记者，啊，大家早安，大家好，哎，我想我们警察局哦，我想请问你啊，啊，严也好，哎，你好，啊，我们现在警察局的编制啊，员额有5714名，预算员额有4032名。但是现有的名额才3652名，所以缺了380名，对不对？是。对。那我们的警民比是1:600:605啊，哈啊，也就是说一个警察要照顾605个市民呢、啊，所以警民比是六度里面最低的。最高。最高的。是。最高的就是最辛苦的了，哈、啊。最辛苦的。台北的警民比哈、啊、是1:389。三百八十九，我们是605啊。我想请问市长，哎，我们这个警察局的缺额啊，对，现在380名呢、啊，没错。什么时候可以帮我们警察局补齐啊？我有跟陈国恩署长说哈、哦，可不可以有3年为期哈、哦，帮我们补齐？那因为他容训量哈、哦，他这个因为警察大学跟那个专科学校。好像今年只有多了1000多个，那明后年还会增加比较多。是，我想这点希望我们市长、行政局长都努力，好不好？是，好，我们到达预算员额的目标哈，3年内补齐。我请局长再简单说一下。好，是，好，那一做报告。那今年10月份大概警专会毕业1700名啊、嗯，那明年就会比较多，明年等元月份跟十月份4100名，后年是4400。我们要极力争取，我们好，好，我们会全力争取。因为我前几天哈，补齐了、哎，我们要完成3年，三年要全部补齐，这个380这个缺额，好不好？好。那我最近呢、啊，我们龙潭分局啊，有个警务员啊，啊，张家伟是啊，他5月7号啊，值这个临检的勤务啊，到晚上11点回到家里头痛，马上送到804啊急诊。当时送去2点多的时候，就已经没有呼吸心跳，马上又送到长庚啊，然后，8号5月8号啊就过世了。他的死因啊，就是脑颅内出血、蜘蛛网膜下出血啊，还有一个脑干呢、啊，就这个休克啊。那第二天，我们市长还到我们龙潭来，这个画龙点睛下月典礼，他还有勤务，所以他这个晚上啊就过世了。我们很痛心呐，啊，这样一个很优秀的啊警员哈，还46岁哈，我想他是在下班11点多下班回去，然后回到家就头痛不已，马上送804，这样死亡，这样子有没有给他报因公死亡？这个市长非常重视啊，那市长也有指示，那我们警察局还有分局啊，我们会尽量啊跟全叙部来争取他是因公死亡。好，我知道市长马上去慰问了哈。我有去慰问哈。我知道市长跟局长。那他太太也是在市府上班。对 对, 對。那他这个员警很认真。对。他几乎哦，他以前在回龙跟青埔都当过所长。对 对, 對。那他家里是在龙潭，那现在是住在桃园。对。那我想哈、哦，他发现身体不适是在执勤的时候，我想要把这个事实也要把它记录起来，请我们警察局跟人事处一定要协助他哈、哦，尽可能在这个是否能够适用因公殉职的规定，我们尽可能在事实的呈现上尽量帮忙。好，谢谢市长关心了、啊。因为一个警察，啊，真的他很健康，突然暴毙啊，一定有原因的、啊，工作关系、压力关系。那我们编多少警察局啊，给他们做健康检查预算，一年编多少钱？我们是运用是警安基金，哎，一年编多少钱？一年编400万，对啊，每四百万哈，每一名补助5000元，五千元，那只能补助，八百人，八百人。那跟预作报告，四年，好，简单的讲，你4年才能轮一次啊。
啊，我想希望也市长哈，我们400万太少了啊，局长，我们逐年增加啊，我们重视这些基层警员的健康检查，好不好？跟预作报告啊，这个如果根据行政院89年的规定啊，如果编列公务预算的话，就是要40岁以上每2年才能够体检一次啊，健康检查一次，最多以3500元为上限啊。那我们是运用警安基金，所以才可以编到5000，是这样子。当然了，我们的钱哦是很少啊，我希望多多关心我们基层警员。我们在研究哈，让这个健检的涵盖率，好跟这个时间好，能够尽量的哈满足实际的需求。那我也特别请警察局哦，那么要关心每个同仁哦，我们警察的我是希望正常上班、正常下班，那也能够有一些休闲活动。那当然每个员警的状况不同，有的确实是个人健康的因素。那不过我想基于说警察同仁的身心健康，我们尽可能的要让这个休假能够尽量正常。好，谢谢市长。好，那市长啊，我们2016的桃园气球嘉年华要到龙潭啊，到我们石门水库的南苑啊，对，在6月1717、186月25、26，4天，1个礼拜6，1个礼拜天啊，4天啊，这是我们第一次办了。对，那个石门热气球嘉年华第一届举办，有市政府主办，好像北区都没有办过嘛，哈，之前在台东花莲有办过。对，台东的热气球节大家都知道嘛，哈，它鹿野的热气球很出名。那这一次我们也有汲取他们的经验，那希望能够也配合石门水库的观光，能够带动起来。好，我们有派人去观摩它这个有啊。那个热气球哈，其实它既是观光啊，也是可以哦呈现跟其他的活动结合在一起。那你市长想显现的这热气球活动想表现的是什么？我想这个是搭配哈石门的观光计划。那我们在南苑跟北苑这边哈，这未来我们会把那个车子哦停在西洲转运站，那车子就不上去石门水库，那尽量全区用慢跑啦、单车或电动车来减少对环境的污染。那就算人没有增加，我们要让旅游的深度跟生态好能够保持好。那这个热气球节也是搭配这个计划，能够让南苑能够成为一个新的亮点。那后池的1号、2号、3号沉淀池哦，应该有10几公顷。那个北水局已经决定拨给桃园市政府来做建设。我想请那个杨局长说一下，这个热气球嘉年华能够有什么效应？局长，第一个安全有没有顾虑到就好了？这个绝对没问题啊，没有问题。是好，那气候的4天，你有做气象预测吗？有。万一台风来怎么办？我们有分析哈，一年12个月当中，其实是6月的天气是最合适的，因为它的降雨跟风速。今天来预测6月17可以预测得到吗？是我们已经有做一整年的，才会定到6月。我想市长刚刚的意思我知道，我们这次的活动啊，希望带动我们附近商家的这个商机，也促进我们我们石门水库的观光旅游休闲哈。是没错。我想你这个说明会啊，这个是做一个纪念品送给他们，对不对？是啊，这个做了1000份而已嘛。是啊，我给你一个建议啊，每次在那办完活动以后啊，我们商家哈都会批评都会指责的比较多了啊，就是说你办这个活动一定要跟商家，我们的附近的商圈啊做生意的要结合，要让他们得利啊，让他们很欢迎的办。你这个宣传品呢，我给你一个建议，你马上下面打的啊，桃园嘉年华活动，你不要送给这个什么贵宾啊什么东西啊，或者你做多一点，1000份多一点啊，这是一个30公分乘以30公分的一个毛巾嘛，对不对？是。你先送给我们的活鱼店商家，让他摆一摆，把这个现在就开始在做宣传，告诉他们说，我们1个月以后要在这里办活动了，热气球哦，很安全哦。啊，来吃活鱼哦，来吃石门水库观光哦，啊，然后甚至你可以做多一点，价钱便宜一点，在那边卖，叫他商家帮你卖，是啊，你这个很贵，1个150块钱，你送给贵宾实在是可惜了啊。好，这个我们增加预算哈，然后调整使用方式，
跟那个商家结合。对，我想我们增加一点预算，让商家可以帮我们宣传。对，没有错。这个意思就是说，要结合商家办完活动，让商家希望你明年再来办，年年来办，就像以前的活鱼节办的，人家不但不感谢你，还骂你。好，没有错。希望增加人潮啦。是。好，还有卫生局哈。好，我想卫生局，那是一座哈。你知道我们桃园市这个有多少个食品业者吗？目前的话，应该是到27000多家。对对对。所以我想市长很重视这个食安哦。这次哦，你到行政院，啊，接受院长啊的颁奖，啊，给我们桃园县的，啊，这个卫生界的卫生单位争光，啊，你得到了一个是，食品安全啊，我们这个直辖市组的特优奖，你还拿了3500万回来，啊，是值得肯定的，啊。我想市长也会给你嘉许，啊，对于你们卫生局的同仁，啊，还有这个啊。稽查大队的成立的同仁要给市长要给他嘉许啊。但是请问市长，中央有这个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对不对？对，这是母法。我们希望我们桃园也像啊，我们高雄啊、台北啊、彰化，我们制定我们自己的食品安全卫生自治条例。我们不止这个母法，我们要把卫生啊、这个农业啦、家畜啦环保了哈，我们制定我们的自治条例，啊，然后我想这个啊，这个是一个总和，一个综合管理的横向管理。它为什么会得奖？就是因为你们有做过食品安全的啊，这个一个跨局处的合作啊，然后永续经营啊，所以这个自治条例一定要赶快制定，好不好？谢谢严议员哈，我们去年5月6号成立了食安基金、食安咨询委员会跟律师团，那也进行所谓三级管理。那我们的稽查人员已经有到位25人，所以我想比别的县市来得快。那所以有食药署给我们这个奖励，这特优是3500万的奖励金。那我想哈，自治条例应该要通过，能够把我们的包括哈，我想认证辅导、自主管理跟稽查哈，这个都要加进来。另外呢，我们也会多推广哈，从农场到餐桌，那么全流程的这个食材履历透明化的制度，能够让食安等级提高。那我觉得要把一些食安的新做法在自治条例里面呈现。那这个我们尽快立法完成哦，再送给市议会审议。好，我想会很快通过了。我们草案做好了吗？草案我们现在在研拟，跟对要尽快，因为打铁趁热，我们尽快做好，尽快议会下一会就给你通过。好，好，市长。石门国中划船队哈屡获佳绩，今年全国中等学校划船锦标赛得一金二银，女子组哈团体组第三名，男子组第四名，啊，他们石门国中有这个陆上训练基地啊，那呢水上基地是在阿姆坪的啊，他训练的选手啊，除了石门国中以外，还有龙潭高中啊、新生一校啦哈，还有国立体育大学的选手啊，请问市长，你对这个？桃园市的划船运动有没有一个未来的这个发展的规划啊？有没有长远的计划啊？我们桃园很重视体育，尤其市长重视体育，但是不要只重视棒球啊。划船市长有没有一个计划？那个划船协会哈跟我讨论过很多次。好，那么我们划船表现不错，是。那我们有石门水库，也有龙潭大池，也有大溪的河滨公园，都可以使用。那我认为哈，未来我们应该找皮塘，把它发展成为水上救生跟划船训练的基地，应该有比较大的池塘可以来发展，那让每个地方都可以训练。因为像宜兰他们以前就是因为有东山河，所以他们划船队很强。那你有没有讲到基地要设在哪里？他们训练的要洗澡啊、换衣服啊、坐船要放下去啊。这个部分哈，我想请那个我们体育局哦，针对划船运动，我们既有的成果不错。那既有的划船的场地哦，勉强还可以，但是我们训练基地是没有，那是不是这个部分可以考虑一下？好，我也希望如果到阿姆坪的话哈，你一定要跟中央配合哈啊，还有我们石门国中，我想高局长也站起来了，石门国中啊，这个摇篮啊，是我们这边训练这个划船选手的一个摇篮，它里面哈，大溪高中连个教练都没有。石门国中、龙潭高中还有大溪高中都划船都还可以。对，
哈，就要有一个专任教练哈，所以教育局要协助。跟易座说明，我们在5月13号有开一个全市专任教练的开缺审查会议，那会议中已经有通过石门国中会增加一位划船的专任教练，那我们也要报市政府核定。我想市长你核定了没有？还没。那个，我想这个你要促成啊，好的把我们划船运动，因为在石门国中办得很好，我们要腰转了哈，也请专任教练是希望能够让教练能够有所保障啊。对，这最重要。另外，我们的设备、场地啊，都要给他支持支援。好，现在的设备啊，很缺乏啊，像那个石门国中啊，要给他一点经费啊，不要让他这个啊，连个船啊，什么设备啊，叫都没有，好不好？好，其实划船应该可以发展成桃园的特色了。好，我们有这么多的皮塘，有石门水库，有大安溪，应该是可以。好，台湾啊，已经这个老化，高龄老化了哈，所以长照的问题啊非常重要。好，那我们长照服务法在104年啊6月3号。好，在这个总统颁布了哈，那长照保险法啊，我们提出来在立法院啊，那么一直没有审核通过啊，那我想新政府啊马上就要上来了啊，新政府的政策势必推翻啊是用这个啊我们旧版的啊，那长照不管怎么样，长照服务法是我们国家重要的根本大法，它这个政策啊，不论朝野不论蓝绿啊，都列为重大的政策之一啊，因为它这个花费庞大，预算来源啊，真的是一大重要课题。那请问市长，对，针对新旧政府的长照政策有何不同？如果你可不可以加以说明，如果未来桃园市的长照推动啊，新旧政府不一样，势必是新政府的版本2.0版本，那我们桃园市推动有什么因应之道，会有什么影响？好，长照法实施后哈，那么当然还有一些执法需要立。那我看中央政府有宣示说哈，要编200到300亿的长照预算。那我们市政府其实社会局跟卫生局有编列了一些预算哦。我们105年是编列3亿7千多万，那它的服务的项目蛮多的哦，包括像居家复健护理，或者是居家的药事，日间照顾或老人送餐服务等等。那这些目前我看到的这个需求，目前长照服务员这个培养应该是蛮重要的。那长照服务员的培养以及他的工作保障，还有转介那个仲介的制度应该是一个初期很需要。那我看到他核给的预算是比较低，一个时薪制好像是150块钱，然后交通津贴1500块，专业津贴才1000，差不多22000，对不对？长照服务员照专的话有点偏低，33000起跳。现在三个问题，长照三个问题，我们的裁员，因为裁员是由新旧政府，那么行政院这个旧政府版第一阶段48亿公务预算这个第一阶段，但是第二、第三阶段要通过保险制的长照保险法，从健保费里面加1.99%，这样一年下来可以有达到1亿到1亿3000亿的1000到3000亿的这个预算来供给长照，但是新政府上台以后，势必推翻了旧政府的他的这个版本。那民进党版本2.0，林权也讲了长照服务法要先通过长照服务法修正案，这个来源呢要从税收营收提高5%的营业税到5.5%，提高遗产税10%到20%，房地合一税，这样子再加上公务预算一年有400亿，马上立法院占多数的民进党通过了长期照顾服务法的修正案之后，就来执行这个执政后就立刻上路，大概只有最多这一年内有400亿，那么我们刚刚市长讲，我们的长照经费目前只有3亿，对不对？对，3亿7千多万。那桃园市，
哎，现在老人65岁的老人差不多有20万，啊，50岁以上的身心障碍的差不多20万，那么我们需要长期照顾失能的人有多少人？2万人。我们初估哈，有长照需求的哈，也就是按照失智率跟推算的比例哈，应该是在41000人左右。对，这是潜在的需求。潜在需求，市长很了解，差不多有4万人。但是你的这个啊，15000人达高达75%的开案数啊，是一个啊不准的啦啊。你开案只有15000人，你达到75%，所以就是说，在基层里面很多你看不到的需要长照的还有，市长估计4万人，我相信市长有根据啊，应该有4万人以上哈。那么你目前桃园市的长照机构是不是够用？请问市长，长照机构现在是在一年就要实施了。目前的长照机构大概容纳一半呐、啊，大概是19000，大概2万人左右，所以还会有一些新增的需求。所以我想居家型的护理这个需求应该会提高很多。好，所以说经费我们要注意，好，经费需要。我想这样子不可能都全部由地方政府出哈、哦。对，所以我看中央的这个长照的计划，我们可以对接的部分。那看看哪些计划是我们要先做的。那我觉得长照在台湾不可能一天到位，那应该是服务项目慢慢增加。我们可以慢慢增加，像是人员的训练、服务员的训练、机构的让他认定，现在需要财团法人或社团法人机构啊，私人机构盈利事业已经不准了啊。他要把长照非盈利化。对，所以很多的要看这一次520上台以后，林权的长。我们叫做以前叫健保局，现在长照局，做通来通管理这个些。有说要成立长照局，那来规划这些政策。那因为说了就要做到啊。嗯，哎，好。因为这个预算确实我来看哈蛮庞大的，因为我也是学社会福利，我知道稳定的裁员哈才是社福的这个最后的依靠，所以要一次到位，其实需要的预算动能蛮大的。没错，啊，市长讲得很对，本席建议了。我们还是在地化，啊，长照从基础做好。那我建议现在的卫生所要适度的转移成长照中心，将来我们的社区管健康管理中心是对卫生局转型成社区的健康管理中心，应该是未来的方向。是，因为卫生所并不是说哦一个医生在那边看病叫卫生所，应该是结合整个公共卫生跟长照的计划。Correct。完全正确，所以说现在卫生所的功能已经改变。是过去因为医疗缺乏，医师缺乏，现在医师太多了，资源太多了。但是这一块，啊，长照工位管理真的很缺乏，希望卫生局、卫生所加强这一块，啊，人员的培训，啊，让这是一个产业，让更多的优秀的哈留在这个产业里来，啊，也可以。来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啊，让这些人哈、啊、能够照顾这些需要照顾的人。是，谢谢。我想卫生单位也要多努力哈、啊。是。好。那我龙潭大池哈、啊、是在龙潭的闹区里面，啊，龙潭大池最重要的观光景点在龙潭，啊，这一次的这个。行政院客委会的客庄十二大节庆有两个就设在我们桃园两个都设在龙潭，两个都在观光大池，好，所以说这个我觉得作为龙潭人是很有光荣的，啊，龙潭大池，啊，那么灯会马上又要登场的龙舟竞赛都在大池，啊，所以市长啊，龙潭大池的改造、风貌的重建，不是一个简单的工作，啊，局长杨局长啊，是，哎，我希望你们好好做。市长常常来龙潭，画龙点睛、下水典礼也讲得很好，啊，希望再造龙潭大池的新风貌，啊，这风貌重塑不是个简单的工作，啊，第一个要干净的水，对，没有水，其他免谈。我们的水最干净，啊，为什么？因为现在大池优氧化，上面工厂很多，啊，有的时候那个
废弃物啊，或者动物的尸体啊，啊，还有那个循环不好，实在没有干净的水，一切免谈，啊。第二个是桥，龙潭好，那个大池好，那个桥，但是桥被封了两年，是围桥啊，所以这个桥，啊，市长好像也说要花一亿，再重建，做一个很漂亮的，有怀念的。那个最美丽、最坚固的桥，对不对？ 对， 对，那个龙潭大池的改造案哈、哦，分两阶段。第一阶段就是码头跟这个水岸空间，那这个部分先把环境活化。那第二阶段就是吊桥的重建。那吊桥目前有两个意见，一个是叫原样重建，而另外一个是选新的式样。那不管哪一种哈、哦，我们很快会核定，那也会跟南天宫合作哈、哦，让这个能够串联成个景点。那的确附近有自行车，但是我看那个水质哈、哦，确实要改善。如果龙潭大池的水质再改善的话，这个景点会变得非常棒。它会有白天有白天的味道，晚上也有夜景。那目前这两阶段的规划，其实我们规划已经做完了，我们顾问公司已经做完规划案，要分106年、107年两年执行完毕。现在我们期待刚刚市长讲的龙潭大池的新风貌。桥马上拆掉做，啊，我们还有九曲桥，还有龙潭的这个啊南天宫路桥。另外，除了桥水好了，要打开，让我们看得到龙潭的美。你看看，这是你们报告的，龙潭的美是这样子的吗？大池的美这样子的吗？这根本是违建一大堆啊！这个东西看到了哪里看得到龙潭大池的美？完全被挡到。而且交通哦，因为这个违建呢、啊，啊，影响很大。我想市长要有魄力，要有魄力，局长要有魄力，是真正让龙潭大池新风貌，就要有魄力，该拆的、该圈的就要拆。好、哦，市长，这个地方都是你们他附近的住家有些是违建哈、哦，那都是违建，都是。但是如果说有些哈、哦、可以。做风貌改造的话，我们用奖励的方式，尽可能让他们这个那个整个那个龙潭大池周边的店家哈、哦，风貌其实要改造以后，质感才会提高。但这个我想，那你就说容许违建了、哦？不是，我没有容许违建，我是说哈、哦，合法的建。你要把违建改造。但是里面到底哪些是违建？我想调查以后，我请管理局。这是你们给我的资料啊。管理局来做一个调查。打开阻隔，拆除占用。违建，你们给我们的资料，你们给我的图啊，这个部分是不是请管理局说明一下？是、这个，我跟一座说明一下哈、哦，我们这一次的大池的，好，你说明哈，我要你的专业说明，现在因为没有时间，对，好，你让专业报告好了哈、哦，马上你们这个就要进行了。还有，那么小的一个地方，龙安大池，本来路就很小，三辆游览车来啊、哦，来玩就没有地方停了。啊，你又做灯会，又做龙舟赛，都是啊200个队，我很担心呐、啊，到时候交通大乱，寸步难行。我想交通局啊，有没有做了冲盘的了解？有没有彻底的好办法？这每一年都来我们龙潭12节庆都来大池，每一次让人看一次笑话，这个脸丢不起。我觉得现在都市区的学校、国小。都可以把它改建地下停车场，啊，我们中立新民国小，我们为什么不龙潭国小地下室盖停车场？那教育局那时候为什么不去盖停车场、盖大楼？那离菜市场啊还那么近，那么繁荣，那附近找不到地了，找不到地，有没有一个停车场？交通重不重要？你交通局在做什么？你有没有个规划？你要重塑龙潭大池新风貌，一个停车位都没有，怎么风貌？都是违建，桥也没有做。我想，我很希望龙潭大池新风貌，很多观光客啊都来我们龙潭，办活动都来龙潭，但是要做好。好，好，局长请坐。嗯，再来。我想啊。我们中立的区最繁华的区就是大池附近现旧有的公所啊，那接的是菜市场，
好，接着就是啊，这个龙潭分驻所啊，武则店，这样一直到大直，走路两三分钟就到了，那就是龙潭的市中心，那真的是很想把它好好的规划一下。当初为什么要签我们的乡公所？好几个乡长为什么要签乡公所？为什么要签到现在想办法要签乡公所？市长，为什么呢？因为我告诉你，因为那时候理由，两三任乡长都说那是危楼，危楼，确实，确实都是是，刚刚还讲了说要老屋建检，这是四十年的房子，这代表会，这乡公所代表会，这代表会的女儿墙裂了，这乡公所的柱子都看到钢筋出来的柱子哦，乡公所的柱子哦。那马上明年六月就要签到全国最大的新的行政园区，有4.6公顷的区公所。旧公所，请问市长，旧公所准备过什么？拆掉吗？还有什么用途？我们是把它纳进来厅舍的统一的计划。那目前哈、哦，目前我的了解是还是堪用，那而且可以做别的用途。那如果说真的有结构安全的问题的话，那当然要补强或拆除。那目前我们用之前，我们会做结构安全的那个鉴定。你怎么去鉴定？你让人取信于民，老百姓看到这瓦都掉下来，经过这个代表会的瓦都，你觉得想要这样？乡公所一上楼梯，那是柱子哦，柱子都是柱子哦。哦，不过这个案子吼、哦，老屋建检计划，我们公有的建筑优先。那这个龙潭的旧公所跟旧代表会也，这是四十年的，他当时要迁建的理由就是，这是危险。好，不过那当时是迁建的理由啦，是实际上我们有经过劳务建检的评估。那可以用多久？如果说你要说，那好，这个要确定，这个可以确定使用年限。对，我想这样子，我们的厅舍重整的计划，这个旧的龙潭区公所跟旧的代表会，我们不管哪个单位使用，我们在使用前做劳务建检的评估，那结构安全要没有问题，才可以做其他的活化。好，好，当然，本席是希望啊，因为啊，龙潭自从84年通车以后，龙潭的都市计划，北二高1000多公尺就把龙潭最热闹的龙潭的这个都市计划占掉了一半，现在哈、啊、发展。就是比不上芦竹啦，比不上其他各乡镇的发展，原地踏步十几年。我一直讲要都市计划检讨，要真的这附近的通通改成商业区，因为这边的很多机关用地，它都在很脏乱，市场，哎，都是停车麻烦，大家买菜都是啊、哦、非常脏乱，10年20年了还是这样，这个区公所迁走了。我希望我们要一个整体的规划，好，能不能变成商业区，让那边啊、哦、很多的机关用地啊、哦、都不晓得干什么，而且不能盖啊、哦，能不能划成商业区啊、哦？而且那边能不能把这个全部拆掉以后整合啊、哦，盖一个大楼啊、哦，这个行政也可以啊、哦，这个商业也可以啊、哦，那你的重新有没有这个机会，市长改变成商业区？这个严议员提一个比较大的变动了哈，就是说龙潭的都市计划的市中心哦，机关用地太多，有无可能部分变更为商业区来招商？那我看那个台南市政府也有类似这种活化的做法，这个部分我想先请都发局哈、哦、来研究一下，这个市区的如果机关用地没有需求，那有无可能改变成商业区来招商？我们市府也可以增加租金的收入。因为这方面我不太了解，但是我只知道每一次我们提出来都是啊，都市计划重新检讨，第四次没有第四次了，这个、要到内政部。现在我们已经升格了，我们可不可以自己决定？也是要送内政部，但是内政部尊重我们的看法。不过这个部分机关用地有检讨变更的原则，我请我们的那个李局长说一下。哦，跟议员报告，我们现在目前呢进行的是第四次通盘检讨。那的确哈、哦，我们检讨过发现，这个龙潭都市计划它原来的商业区的比例本来就偏低。那如果说现在用这个旧有的这个办公
的这个场所，或者是在其他地方则选择适当地来做办做这个商业区的变更，其实是可行的。那我们会在这次的通解里面就会来检讨这个事情。好，好，这个 我很高兴听到市长还有局长说可行的，啊，因为这个你总要有一个解决的规划办法。这个是比较大的变动，然后原来我们是省钱的考虑，说这设施要活化。不过这个既然议员提的这个方案，我们在这个新的行政园区还没搬进去之前，我们也把这个方案来考量。那如果是商业区，也是要招商，要增加市府收入，也要让市区活化，这个目标还是要完成。另外，交通局，不过这个方案还未定哦，就是说我们纳入考虑。不过你有一个规划的，有一个规划启动的方案，啊，我想这边是大部分龙潭人，他感觉到要有进步，要有成长，要看到的成绩。这个搬走了，你还要让客家事务局在这边，你不是让他很委屈嘛？啊，就住旧房子，假如有一天倒了呢，啊，对不对？啊，那就算去住了十年，你还是要盖，地方还要整理，啊，我想交通局有一个很大的责任，这里的停车场，你不管哪个地方，你办什么活动，没有停车场，是不是这里？啊，我们要规划，尤其跟我们教育局啊规划，就是龙潭国小，那里就刚好唯一的一个地方可以做大的停车场，不用什么都市计划，也不用买那么多地，那都是我们市府的地啊。当初为什么太本位主义啊？学校不要让外地来搞来干扰，就不准做地下停车场。其实你看，现在台北市到处附近都是商圈的学校，哪一个不做地下停车场？有什么安全的问题？啊，所以不要啊，畏缩本位主义，要想到长远啊。这个停车场是最重要的，现在龙潭市区的一个问题啊。啊，都请坐啊。好，这样，这样。好，行政园区我们要搬进去啊，这边。好，最后啊，啊，因为我们龙潭的路啊，有要扩宽的啊，有很多路啊，都是很久了没有扩宽，打了很久，啊，有了二三十年。像我的龙平路，我住在龙平路，我讲了三，看看，我自我所知也有二十几年了，啊，还是没有扩宽。啊，高阳南路的路口，每次啊经过那边呢，啊，那么小的一个路口，啊，甘城路，我想警察局前面那个路口也是一样。没有，这两个案子哦，高阳南路那个路口，甘城路，我们尽快的去请区公所在协调那个土地取得跟拆迁的问题。如果协调完成，我们就把它拓宽。就是警察分局那个甘城路，甘城路还有高阳南路那路口。对，那怎么让人家啊？这个是我这二十年的三十年老问题，不过我想还是要想办法克服。好，这要看市长的魄力啊，还有我们啊，各局长的协调率啊。另外还有一条路，这条路啊，历史悠久，啊，我们这个新竹科学园区啊，它这个东向连外道路，啊，它是联合定在民国九十八年就要开辟完成，但是到今天呢，啊，这个公听会超过五年了，我们的那个基金钱呢，啊？啊，哪一位知道这个基金的钱在我们市府啊已经躺了啊，摆在那里啊，准备给你们用都没有用，多少钱你知道吗？不好意思，原来他大概是一亿左右，他比较慢交啦，所以他慢交，所以也造成说公所他就先他让他去盖建造了。那我们现在钱都摆在公所，不摆在市政府里面，但是七年了连动都没有动。我说现在已经有在定线，七月预计九月会把它定线完成之后，我们就会继续往下推。继续往下追。往下推，就是说。往下推。对，定线完成之后。钱给你的路，这个路啊是这么想，啊，其实这条路啊老百姓渴望很久，啊，原来的路如果歪歪曲曲啊有困难，在江公所有瑕疵，不能摆在那里，不能不做了或者摆在那里，你要解套。你要开新的啊，新的梅龙路开出来，那这样子以后从龙潭到经过这条新的连外道路啊，到杨梅是多么方便啊！但是你现在一辆车子要会车都过不去，是现在叫永光路一段。我想局长，你知道这个案子的来龙去脉吗？是啊，是
但就是跟一座报告，就是因为当初园区的开发可能有一些程序上，他们可能费用拨得比较慢。啊，拨得比较慢之后呢，就变成说区公所呢，他就把这个建造原来道路用地就给他建造发下去，造成现在没原来路线开辟会有问题。所以现在我们也谢谢易座你的提醒跟建议，我们现在新市府已经有重新去定线规划，我们预计在九月交通局定线规划完成之后，我们会继续去把原新的经费，我们再确实去评估了解，然后去争取经费，然后把它完成。好，好，我想绝对不可以不管它，再摆那里啊，没人管啊，这要尽快的速度有一个定案出来。好，好，谢谢你，请坐。好，谢谢我们严议员哈，针对龙潭的建设极力争取，也谢谢我们市长哈。那因为我们今天的所有的职权到现在为止哈，那明天的议程有变动，那请周主任宣布一下。啊，是，啊，议事组这边报告市政总局的顺序异动，我请胡委员登记一下啊。那五月二十日质询的议员调整到五月十九日，也就是明天，所以说明天的质询顺序是这样子。第一位是刘茂群议员，九点到九点四十；第二位是鲁明哲议员，九点四十到十点二十；第三位是黄婉如议员，质询时间十点四十到十一点二十；第四位是谢章文议员，质询时间是十一点二十到十二点。以上报告。好，谢谢我们周主任哈。那明天请我们市长所有的团队哈，请准时，我们准时开会哈。我们再散会。